这是一个肉身横推一切的故事。大叶皇朝，黑暗降临，处处充满邪灵鬼怪，杀人无形。普通人只能瑟瑟发抖，蜷缩角落，静待生命走到尽头。邪灵，谁说武学杀不死邪灵？又是梦境，来到这个世界整整3天了。原本以为只是一个类似于古代封建社会的世界，但没想到光怪陆离，匪夷所思。少爷，你醒了？外面发生了什么？又出事了！金阳街区的一些家丁全都死了，现在其他家丁都在闹着要离去。死了多少家丁？又是那种东西吗？是的，一共死了6人。长白道人已经过去查看了。长白道人是江家花费重金请来的一位有道全真，不过这道人的人品却有些欠佳，有见解欺主之意。各大欺主，长此以往，江家要完。少爷，莲子羹放那吧，我现在没心情喝。现在没有老爷的允许，谁都不准走。当江家是什么地方？想来就来，想走就走，哪有那么简单？谁敢踏出一步，杀！你不就仗着自己会一些武艺吗？有能耐去和邪灵拼斗，欺负我们算什么本事？江家没事时，1个月3000银子的养着你们，现在江家一出事儿，就一个个跑得比兔子还快，真当我江家是什么慈善之地？别忘了你们签订了10年契约，这么早就想走，真以为江家可欺？哼！庞林，找人看着他们，谁敢逃跑，给我当场宰了，人头算我的。是，老爷。爹，道长。人儿，你的身体好点了？多亏了道长的妙方，已经好很多了。公子客气，接下来按时服药就行。江老爷，侍女的事马上安排，我这就让人张罗。好，有劳江老爷。其实三小姐也还不错。爹，他又在打三妹的主意。回去说，老东西这是要治死江家，对你三妹，对你四娘，全都起了歹意。那爹准备怎么办？将他赶走？眼下只有一个办法，让你的几位弟弟再次去找他，务必要拜师成功。只要把他那种能杀死邪灵的本事学会，爹就可以放心对付他。道长，老夫侥幸得到了一株800年年份的野生参，准备孝敬道长，希望道长能够收下。江老爷何必如此客气？道长说的哪里话？只是上次在下向道长提的事情，不知道长能否再考虑考虑。我江家这么多人，难道就真的没有一个能当你的徒弟？哪怕是学徒也行。学不了就是学不了。老道早说过，除灵人是天生的，全凭血脉，血脉里有这能力才能入行，血脉里没有，用尽办法也白搭。就算收了他们，最终也学不到半点本事。真的没有办法了？没有，江老爷不必太过执着。即便江家出不了除灵人，不还有老道在？只要老道在一日，便能保江家无恙。老东西是真的想赖在江家不走。道长，如果学武的话，能否起到一丝作用？武学不过是微末之流，对付一些凡夫俗子也还行，但用来对付邪灵，丝毫作用都没有。长公子，我劝你不要瞎折腾了，万一练出点问题，对自己也不好，你说是吗？江老爷说好的侍女可不要忘了。那是，我这就安排。走，回去。爹，我想学武。人儿，你确定？不是气话？确定。好儿子，我这就让人给你安排。一群废物，看到你大哥了吗？什么时候能像你大哥这样给我省事儿？天天就知道吃喝嫖赌，早晚把你们嫖废了。公子，你真要学武？你现在年岁已大，骨骼定型，练到后来恐怕很难有成效。庞叔放心，这一点我知道。老庞，人儿学武的事儿就靠你了，你放心，从此之后我让他把你当老师带。老爷千万别这么说，我无儿无女，教导公子学武算得了什么？人儿还不拜师？弟子江忍见过庞师。庞师，从此之后你就是我的恩师，我若有任何做不到的地方，还请庞师多多提点。公子放心，能教的老夫一定会毫无保留。老庞，人儿就交给你了。公子，这首封魔棍法共计9981式，分为3层境界。庞林挥动铁棍，在院子中施展起来，每施展一招，都会细心讲解一遍。公子，啊，没事，你接着说。庞林继续在他的面前施展，呼呼作响，棍法飞舞，但江人的心神却已不在这里。武学修改系统正式激活。Nice。系统，我居然也有系统。公子，这门棍法你如果还有不懂的地方，就继续来找老夫询问。好，多谢庞师，我会的。面板和他自己前世玩的一个游戏几乎一样，尤其注意到可修改3个字后，他瞬间明白怎么回事。当集中意念向着封魔棍法点了下去，下一刻，封魔棍法开始出现改变，无数的信息迅速涌入到江人脑海。他原本瘦削的身躯似乎一下强健了许多，就好像已经练武多年一样。10年后，这意味着封魔棍法已经练了10年，拥有了10年功力。
江人更为激动，继续集中意念，向着下方点击，终于调到60年后，体表之上，一根根粗大的血管浮现而出，如同蚯蚓一样爬满手臂、肩背、大腿，也全都出现了一块块厚实的肌肉，身躯变得魁梧许多。这就一下拥有了60年功力，变态！这系统太变态了。那其他功法是不是也能修改？一旦多练几门武学，很难想象会达到什么样的力量。到时候积攒几百年功力，再厉害的邪灵也能轻易捏死。碧玉，又发生了什么？公子，昨晚有邪灵来府上了，府上的丫鬟死了好多。什么？长白道人正在认真地检查着这些尸体，无一例外，全都死得惨不忍睹，浑身干瘪，像是被什么东西吸干了一样。爹，旁师，公子，道长，这尊邪灵现在在哪？还在府上吗？江老爷，事情还是单独谈吧。单独谈？情况居然如此严重吗？这次江家麻烦了，招惹的东西连老道我也不一定能应对。这是什么样的邪灵？老道将它称为灵童，无比诡异，有它出现的地方向来都是灾难，会造成近千人惨死。更可怕的是，灵童不是一只，一出现就是一窝，甚至在这些邪灵背后还有更可怕的大邪灵在操控。什么？这岂不是说我江家注定要完？道长还请救救江家。道长，我江家若能度过此劫，愿意将财产捐出过半，献给道长。不知老道是故意吓我们，还是说果真如此？江老爷，老道与江家也算是一场缘分，眼下我只能尽力而为，若是实在不行，你们也莫怪老道。那是，只需道长尽力就行。江人穿越而来，凭借武学修改系统，任何武学便能无限修改，又得到了2门血影刀法和鹰爪铁布衫，立刻进行加点。给我破！2门武学便被他加点到60年之后，又大成了，这也太变态了 Nice， 几乎是普通人一辈子也无法练到的境界，难道只能加点到60年之后，不能加点到100年？公子，老爷让你过去一趟。然而我之前去过衙门了，王知县答应给我江家留下一丝血脉，给我们7个人的名额，让我们逃出城去。爹，不用太过悲观，情况不是还没到那一步。你不懂，我从知县那里打听到，这场灾难是天王衡州城，不死几千人，根本停下来，只要被那玩意儿盯上，一个都活不了，留在这里就是等死，明白吗？王知县知道内情。是的，现在说再多都没用了，你带上银子，趁着天还没黑，立刻走。老二、老三，快去收拾东西。来者何人？现在任何人不准出城。在下江人，有要事出门，还请张大哥行个方便。江人，把小门打开，快！多谢张大哥。想走，邪灵不杀你们，本知县要你们死。今晚就在破庙歇息一晚，一切都听大哥的。这赚钱速度真爽快！王知县到底是读书人，就是有办法。土匪，大哥有土匪！几个废物弟弟一下慌乱起来，惊恐无比。3位将如烟吓得脸色苍白，连忙死死抓着江人的衣服。你们是王知县指使的？废话少说，大哥，动手吧！上来有3道黑影挥动钢刀，闪电般直扑过来。太弱了，不堪一击。什么？该死的，一起上，杀了那小子，将他千刀万剐。五指如钩，一刹那被他随手丢出，惨死非命。随后一拳轰出，又是一土匪，直接横死当场。鹰爪功每次抓出，都有1人当场惨死。你是什么怪物？想走？身后5个废物弟弟全都吓得目瞪口呆，瑟瑟发抖。终于，面板之上出现了2门新的绝学，立刻修改到60年后。总算没白费功夫，我现在的实力应该能和邪灵斗一斗了吧？今晚你们在破庙先过一夜，明天一早，老二带着其他人去隔壁的丰州城避避。到了丰州城后，给家里来信。大哥，那你呢？你不和我们一起走？我得回去看看咱爹，里面的银子你们省着点花。还有，不准欺负小妹，让我知道谁欺负小妹，回头我就亲手剥了他的皮。大哥放心，我们哪敢欺负小妹？是啊。如烟，你跟着二哥一起走，到了丰州记得回信。大哥，你要小心。连续5门武学大成，哪怕杀不死邪灵，自保应该有余。张捕头，快开门，是我。这小子怎么可能没事？难道方彪他们失手了？江公子，你的其他兄弟呢？张捕头，你先开门，让我入城再说。我将他们送到了登州城，自己便连夜回来了。路上没遇到事情？什么事情？没事。江公子既然没事，那就快回家吧。不过入了城，再想出去可不行了。多谢张捕头，
王知县感应自己，等弄清楚了邪灵的事情，再找王知县算账。江仁便策马赶到了江府，府门外处处挂了白帆，还有一些纸钱撒得到处都是。江府又出事了。公子你回来了。唐师，我爹呢？难道府内又出事了？老爷没事，不过昨晚又有邪灵作祟，死了7名家丁。什么？那长白道人呢？他怎么说？道长只是来看了一眼，说邪灵已经盯住了江家，他要在今晚守夜对付邪灵。今晚守夜，正好可以借此看看这个老道的真正实力如何。爹，然而你怎么又回来了？难道王知县没让你们出城吗？让我们出城了，但我担心家里就又回来了。这个王知县有问题，在城外设了埋伏，想要杀死我们，夺取财富，结果被我全杀了。我弟弟妹妹们我都安排到丰州城了，让他们先躲一阵。什么？好一个歹毒的王知县，收了我这么多银子还不罢休，这人的良心被狗吃了。爹，你放心，王知县那里我会对付的。然而，刚刚你杀死了城外那些埋伏的人，你什么时候有这种实力？爹，你就别问了。总之，这不是坏事就行了。我自有机缘，只是一直没有说出来而已。好儿子。爹，我请求和长白老道一起守夜。不可，你虽然学了武，可面对邪灵还是没有任何作用，不要犯险。爹，你放心，我心中有数，实在不行的话，我会离远点的。江仁的身躯变得更加魁梧，浑身肌肉，一身青筋，气势骇人，看起来如同一个小巨人一样，这简直匪夷所思。江仁利用武学修改系统，连续5门武学大成。我现在的实力应该能和邪灵斗一斗了吧？江仁便重新返回江府，得知长白老道今晚坐镇，正好可以借此看看这个老道的真正实力如何。长白老道捧着一杯热茶，静静品茶，而江仁则是抓着一柄钢刀，一动不动，如同雕塑一般。不知不觉间，像是有一层乌云飘过，遮住满天星月。这笑声和之前的梦境一样。长公子不出去看看？道长在哪，我就在哪。长白老道刚一出房门，忽然身躯一闪，一片白色烟雾向着江仁激射而去。老东西敢坑我！只见长白老道早已不见踪迹，空荡荡的院落只剩下了江仁一个人。滚出来！江仁猛然回头，只见身边空荡荡的，但下一刻，一股莫大危机从他身后袭来，带着一股浓郁的腥臭，缓缓涌向江仁。他受江仁一刀，浑身上下竟没有任何伤口。邪灵，好快的速度！空荡荡的院子中，却再也没有了那只邪灵的踪迹。江仁又惊又怒，仔细倾听声音的来源。自来！一刀下去，整个刀身瞬间被震得崩裂，断成了10几节。难以想象的剧毒力量刹那灌入邪灵的体内，如同被烙铁烫肉一样，口中发出凄厉惨叫。好在他的鹰爪铁布衫大成，皮肤坚韧可怕，扫出一道浅浅印痕。这就是邪灵。谁说武学无法杀死邪灵？江仁含笑，此刻的状态说不出的可怕。一侧，长白道人目瞪口呆，难以置信地看向肌肉膨胀状态下的江仁。这么可能？你是什么怪物？眼前的江仁身躯膨胀，一身肌肉，青筋暴突，赤裸着上身，手臂粗大的堪比他的腰际，看起来如同一个小巨人一样，这简直匪夷所思。道长，你刚才在干嘛？长公子果然天生神力，老道佩服。我问你，刚刚在干嘛？老道刚才在寻找邪灵。是吗？那为何对我扔出粉末？此人刚刚想谋害自己，其心可诛，必须弄死。该死的！还从来没有人敢伤我，小东西，我要将你千刀万剐了。正合我意，我也想将道长剐了。这就是道长的实力，看来也不过如此。既然这样，在下愿意送道长上路。有意思，真是有意思，能把凡夫俗子的武学练到这种地步，还真是少见。长公子，既然这样，老道就让你知道什么是真正的除灵人。掌心之中陡然浮现出一团碧绿色的火苗，幽森可怕，只有拳头般大小，如同鬼火。江仁瞬间感知到一股莫大危机，浑身上所有汗毛统统竖起，一把抓住一个石灯，直接向着那团鬼火砸去。鬼火的光芒也一下缩小许多，连续扔出3座石灯，瞬间化为灰烬。那团鬼火也彻底消灭。就这样被江仁拽着，从墙壁这头一直撞到了墙壁的另一头，发出轰隆隆的声音。
长公子饶命！就在这时，江大王、庞林等人从远处出现。是公子。然而，眼前的江人实在有些吓人，只见他一把抓起长白老道的脑门，手指正刺入长白老道的皮肤下。爹，庞志，你们来了，我陪道长好好玩玩。江老爷饶命啊！江大龙深吸口气，内心深深震撼。这还是我儿子吗？然而到底是得了什么机缘？这也太可怕了！爹，庞志，你们先回去，待会我再去找你们。好，然而你要当心。道长，说一个我不嘎你的理由。我有。说说看。我知道这次邪灵入侵的真相，饶了我。邪灵入侵的真相。似乎被老道的话语心动，直接拖着老道的头皮，向着前方的房间走了过去。地面之上直接留下了一道长长的血痕，触目惊心。江人随手将长白道人丢入之前的房间，如同丢垃圾一样。什么真相？我说出来，你能不能饶了我？你先放我走，我走之后会想办法告诉你。不说的话，我就一刀刀割了你，把你剔成白骨，直到你说出来为止。长白老道脸上顿时露出一阵阵惨笑，他知道他彻底败了。这个少年根本不是人，这是一个人形恶魔。是邪灵组织在和朝廷合作，他们想要谋夺一样圣物，那样圣物出现在了衡州城，所以注定要死很多人。朝廷和邪灵合作，他们谋夺圣物，为什么要嘎人？因为邪灵要依靠鲜血维持生机，操控邪灵的组织一旦现身，便会引发大量惨剧。朝廷无力遏制，只能封锁其活动区域，任其肆虐。等他们祸害完了，自然会离去。盯住我江家的又是什么组织？是灵童宫，他们的组织内有很多可怕的邪灵，这些灵童都只是最低等的邪灵，还有很多大邪灵，有他们的地方注定会出现无边血海，会造成无数人死亡，除非那件圣物提前出世。是什么圣物？我也不清楚这具体是什么圣物，每一件圣物里都封印了更为恐怖的邪灵，最低级圣物一击也能轻易夺走无数性命，那是超越人间的力量。圣物听起来有些类似于这个世上的核武，这下麻烦了。那除灵人真的需要靠血脉，没有血脉的人当不了。是的，这一点我从未骗过你。道长，我现在的武学你觉得怎么样？和你们除灵人相比，相差多少？这我说实话，你能饶我不死？可以说吧。我在所有除灵人中只是最弱小的存在，一些强大的除灵人极其恐怖，几乎是不死之躯，你对付我都如此困难，若是对付其他除灵人，只怕……不死之躯，这下麻烦了，招惹了灵童宫，肯定是惨烈报复，必须要尽快离开衡州城才行。江人杀了邪灵后，面板之上再次发生了改变，武门武学后面的字迹居然全都变成了可修改。难道杀死了邪灵就可修改了吗？当即集中意念，向着烽火功法特同轻轻点去，一刹那烽火功法到了120年后，接着向着其他功法上点了下去。血影刀法顺利修改到120年后，其他功法变成了不可修改。Nice， 难道一次只能修改2门？是时候找那个王知县谈谈了。爹，那老道士已经被我宰了，这衡州城咱们不能待了，要尽快离去。长白道人被公子杀了，难道公子之前学过武艺？不对，就算学过武艺，也不能是那老东西的对手啊！你不错，我另有机缘，只是一直没说，这才想要学习更多武艺，以求触类旁通。原来如此，公子真是吉人自有天相。然而，衡州城现在被知县封锁，咱们如何能出城？况且王知县知道你从他手里活下来，多半会派人杀你灭口。爹，你放心，谁灭谁的口还真不一定。我今晚就去找他，务必让他放我们出城。别叫，敢叫就捏死你！王知县现在在哪？在书房，穿过前面的院子，用亮光的就是。防备不小。你叫一句就弄死你！你是江家的那个江人，你究竟想干什么？放我们江家出城，我饶你不死，若不然现在就捏死你！好，我这就给你们开通公文书。我听说你们朝廷和邪灵组织勾结了，说说看都有哪些？那个圣物又在哪里出现？你怎么知道的？回答我的问题。你一个叫灵童宫，另一个叫师道宗，但那什么圣物我也不知道。师道宗通关文书好了。爹，通关文书弄到了，咱们现在就走。现在就走，可东西还没收拾。不要了，全都不要了，到了丰州再买。衡州城邪灵越来越多，多待一刻就多一份危机。好，那我这就通知下去。全家上下200多口人，全部开始连夜出发，如同青蛙叫声一样，一下让所有人的心脏都提了起来。
不要管他，继续走。所有人都不要乱，给我死！只见面板上的5门功法后方居然再次变成了可修改。果然，杀死邪灵可以让面板再次发生改变。毒杀掌也算不错，蕴含剧毒，仅仅是60年功力就能灭杀邪灵。若是修改到120年，岂不是更加可怕？江人瞬间将鹰爪铁布衫与毒杀掌提升至120年后的境界。一家人继续向着城门的方向行去。忽然，在不远处发现了一个诡异邪灵。这是一个书生模样的人影，带着丝丝鬼笑，向着他们死死看来。在那书生的一侧，竟还有一个浑身红衣的女子。不好，邪灵盯上我们了！这样下去，江家将死伤惨重，还可能惊动大邪灵。公子又是邪灵，距离城门口起码还有10几里，就算能走到，也会被围攻。回去吧，明天白天再走。回去？是的，只能回去了。众人也全都在瑟瑟发抖，得到命令后不敢耽搁，立刻开始掉头，向着江府撤离。老爷、公子，你们快看，怎么会这样？谁写的？然而，这也是邪灵干的。把所有灯笼全都拆了，今晚都不要回房睡觉，所有人待在院子中，将就对付一夜，等明天一早再说。江人杀了第2个邪灵后，果然面板之上再次发生了改变，5门武学后面的字迹全都变成了可修改，一口气将鹰爪铁布衫与毒杀掌提升到120年后的境界，身体随之蜕变，血肉、皮肤因功法精进愈发坚韧。一晚上过去，他们每个人都流了一身冷汗。没事了，没事了。然而，接下来该怎么办？我们还继续离开吗？离开，必须离开！你们先吃早饭，我先在城内看看。现在任何人都不准离去，知县已死，整个衡州城我说的算，谁敢擅自出城，斩立决！公孙将军，看在我们这么多年交情的份上，给我们刘家留一支香火吧。公孙将军，行好，我们只要开出1道侧门，送出几个后代就行。放肆！本将说了，现在所有人都不准走，谁再敢继续饶舌，立刻擒拿！谁要离去的？城头之上，缓缓走出了一个诡异青年，整个人弥漫着一股无形的阴暗气息，就如同这面对一尊行走的尸体一样，甚至有一股淡淡的腐臭气息从此人身上传出。好可怕的青年，这真的是人吗？你是江家的人？是，你是什么人？江家，呵呵，没有我的允许，现在谁都不能离去。可是我江家得罪了你们。是的，昨晚你杀死了我的一只邪灵。麻烦了，杀死的那尊邪灵背后果然有主。大人，他既然得罪了你们，为何还要让他走？你不觉得让一个人慢慢绝望，再缓缓杀死，是一件很好玩的事情吗？庞师，我想再寻觅一些秘籍，不知城内是否有拍卖会，你能否为我留意一下？好，不过最近城内混乱，只怕这些拍卖会也根本无法再经营下去。我下午亲自过去一趟看看。有劳庞师，现在有4门武学都练到了120年后的境界，只差追风刀了。不知能否将追风刀融合到邪影刀法中？2门刀法化为无数信息，在他的脑海相互交缠、融合，一一演变，最终一种全新的刀法。与此同时，面板上的字迹开始发生改变，2门刀法渐渐模糊、消失，融合为一，化为了一门新的刀法。立刻集中意念点了下去，一刹那达到60年，对于刀法的感悟，一瞬间提升了好几个台阶不止。面板上的各项数据也全部发生改变。我的精神提升了，之前精神一直是1.2，增加了0.1，难道融合功法可以顺带将精神也给提高？融合后的功法，无论速度还是杀气，都比之前强出了不知多少。修炼百家刀法，一一融合吸收，到那时说不定能成为一代刀圣。公子，我打听到，其中龙城拍卖行内居然有一门内功心法存在。什么内功心法？公子，此乃养生心法，也已经很罕见了。任何一种内功心法，都是一个门派或者大势力的命根子。庞师，先带我过去。江公子，难道现在就想看看那本心法？不错，之前庞师想必已经将价格定下了。那本秘籍，我能看看吗？确定一下真伪。看看自然可以。没有反应，自己看了一遍，面板上居然没有出现字迹，难道说这是假秘籍？苏掌柜，这门秘籍是从哪得到的？具体真伪可曾找人试验过？江公子放心，这秘籍是一位江湖客在我们这里寄卖的，到手之时，我们曾经专门请过大叶皇朝中部的高手仔细研查过，可以确保这本秘籍能让人练出气感，但具体威力如何，那我们就不知道了。
那就行，这里30万两银票。江人正在一遍遍修炼着到手的养生诀，终于，养生诀被他练出了一丝丝气感。他的面板之上瞬间多出了一行小字，向着养生诀点了下去。10年、20年、30年，一直提升到60年。这就是内气。这门养生诀并不是一门杀伤性内功，其主要作用有2点：第一，可以让人活得久；第二，具有一定的疗伤作用。一般的毒药已经根本毒不死他。养生诀练到60年就已经有这么多作用，若是练到120年、200年，百毒不侵，估计也不是梦想。一片诡异红光从城东区域爆发而出，伴随着滚滚血色雾气，浩浩荡荡，向着整个衡州城迅速席卷而去。公子，这是什么情况？难道是圣物出事？然而，又怎么了？爹，情况不对，让所有人都不要出来。好，所有人立刻进屋，快，全部进屋。这真的是血？这怎么可能？闪开，都快闪开！龙城拍卖所，苏掌柜，你们要干什么？是江公子啊，我刚刚得到消息，守城的军士全完了，现在衡州城无人看守，很多人都已经逃离，你们家也快走吧。守城的军士全死了。爹，庞师，快收拾东西，立刻就走。守城的人全死了，衡州城无人再管，现在是离开的最好时机，快走！什么？城外和城内截然相反，刚一出了城门，便可以看到外面刺目的太阳，四周竟没有一丝红雾。我们应该安全了吧？现在还不能大意，走，去丰州，只有到了丰州，才算是真正安全。一口气赶了2个多时辰的路，终于，他们的车队停下，准备稍作休息的时候，忽然汗毛竖起，感觉到一股难言危机。所有人立刻撤！看到对方的刹那，所有人便忽然生出了一股难以言喻的恐惧感，好像一只无形的大手紧紧捏住了他们的心脏一样。想走，我同意了吗？去死！那诡异青年被轰中的一条肩膀上闪过一层乌光，顿时身上所有伤势通通消失，将人感觉到了一股前所未有的巨大危机。好一个人类，你的血肉滋味一定极好。江府的所有人都惊骇到无以复加，他们简直都怀疑自家长公子到底还是不是人。然而要小心，去死！恐怖剧毒瞬间侵袭到了江人，迅速染黑他整个胸膛，打得诡异青年整个脑袋都当场凹陷了。诡异青年被江人打得凹陷的太阳穴开始一点点的重启。该死的东西，你居然能伤到我！我要一点点吞了你！江人的身躯也连续被擦掉了好几次，始终无法真正接近对方。该死的！我要把你们全家都给吃了！浮现出了一片片细密鳞角，整个身躯像是化为了五谷状态，就好像面条一样，说不出的妖异。随后，对方3、4米长的身躯瞬间缠在江人腰上，将他死死勒住，刺痛无比，感觉到整个腰腹都要被勒断了一样。小东西，嘴！江人急忙全力的挣扎，一刹那，四肢百骸，得到一股强大的力量加持，双手双腿在这一刻居然再次开始膨胀，如同充气一样。开！江家所有人都一脸惊骇，看着如同神魔一样的江人。这一刻，江人简直不是人，这诡异青年竟然依然没死。你也不是人。你到底是什么东西？不是人，也不是邪灵，是什么？你不和我一样吗？为何还这样发问？问你什么就答什么，敢反问一句，我就扯下你一处部位。人类喜欢称呼我为凶怪。
兄怪，这是什么？和邪灵有什么不同？我们和邪灵是不同的生命层次，不过邪灵的生命等级比我们更弱，只有一些大邪灵会无比恐怖。我们是凶物成精，寿元悠长，最低都有数百年寿命，一些强大的甚至能活上1000年。除灵人、邪灵、凶怪，全都不是正常人，普通人面对他们简直没有一丝活路。你们的境界划分都是什么？你觉得我的实力在5人之中能排进多少？我们和邪灵一样，分为神、龙、眼、灭、强5个等级。我只是最初等的强级凶怪，面对灭级凶怪，我不会有任何反抗能力。你的实力在人类中应该算为熬血尽天风吧？昨晚城内发生了什么变故？那件圣物出事了。是的，圣物最终被灵童宫的人得去了，各方势力都在追杀灵童宫，只有我留下了下来。留下来想对付我们江家？饶命啊！我之前有眼不识泰山，饶我一命。可怕的生物，这些生物的生命构成简直匪夷所思。将人的4肢百骸得到一股强大的力量加持，刹那间再次开始膨胀，简直匪夷所思。将人杀死诡异青年后，上面的5门武学后方居然再次出现了可修改字样。将因蜀山这2门武学提升到了180年。爹，大哥。爹，大哥。如烟，没事了，去到一边找你娘。然而，这里就是为父建造了10多年的别院，从此以后应该算是彻底安全了。事情没那么简单，杀死了灵童宫的一个灵童，谁也不知道这个势力会不会报复。爹，我想学武，你有没有其他路子？学武？你不是已经学了吗？远远不够，我想学的更多。那种邪灵出现一次，就让整个衡州城死伤惨重。若是再出现在丰州，我们还能侥幸逃脱吗？不错，人无远虑，必有近忧。然而你放心，我这就写信给一些朋友，问问他们有没有路子，务必会在3天之内给你答复。公子，你要的刀我已经弄到了，你看看合不合适？将人接过刀身，轻轻一掂，竟有30多斤重。好刀，能挡住剧毒的腐蚀吗？这个没试过。只见整个刀刃竟没有任何卷刃的痕迹。不错，有劳庞师了。公子客气。公子，不好了，有人来勒索咱们，文护院、方护院都被打伤了。什么？简直找死啊！有意思，敢来我家打秋风，不知死活。江家请了这么多人吃饭，唯独没请我们，是不是瞧不起？现在哥几个亲自上门来几两银子花花，江家又何必这么吝啬？江大龙一脸难看，气得浑身发抖。快去将人儿叫来！放肆！竟敢来我江家打秋风，也不睁开你的头看看这是什么地方？来得好。这就是你儿子，也不过如此嘛。江家看样子是一点都瞧不起我们了，我们就是想要借点盘缠花花，你们就各种动手，莫非以为我们不敢嘎人？既然这样，我就嘎给你们看看。谁想借钱花的？老三哥，小子，你横练，他一定精通横练，一起动手杀了他。庞师，你怎么样了？没事，只是断了几根肋骨，不算什么。爹，找一些大夫给受伤的人看看。好，我这就叫人。对了，然儿，之前我替你问的事情有消息了。学武的事有着落了。是的，江家消息广，得知乾元城烈焰帮能学武，帮众过万，高手多。我写信介绍你，让你表叔安排进帮。烈焰帮，好，有劳爹了。接下来这几天继续闭关，融合着风魔棍法和血影追魂刀法。终于成功将风魔棍法融入到了血影追魂刀中了。新出现的刀法叫做杀神异刀，顾名思义，威力巨大，使用后力量大减，非到万不得已不用。随即修改到了30年后。只有30年？难道是刀法等级越高，修改起来越是会受到限制？是时候动身前往乾元城了。将人此去乾元城烈焰帮命运的一个转折点，且看如何大开大合。爹，各位小娘不用如此，我还会回来的。各位师傅，家里就靠你们照顾了。如果出了什么事，第一时间飞鸽给我。马车是跟随城内一支北上的车队一起走的，所以沿途之中倒也不算太过寂寞。不知道烈焰帮是否有其他内功，希望不要让我失望。有土匪。又是土匪。各位好汉有话好说，不要杀人。既然这样，那废话也不多说了。如今秋冬将至，准备借10万两银子花花，如若不然，全部杀光。10万两，各位好汉爷爷高抬贵手，小人拿不出10万两啊！
拿不出来，男的全部杀光，女的扛回去享用。不要杀人，10万两有，我们凑，大家一起凑钱。给你们半炷香时辰，凑不够银子，立刻动手。各位公子大爷，你们谁身上有钱，这个时候就不要藏着掖着了，保命要紧。他们身上带的钱基本上都是全部家当，一旦拿出来，就算土匪不杀他们，他们也无法再维持生计。罢了，早点解决，尽快赶路。什么乱七八糟的！当家的，你看过来了一个人，似乎练过武，不知死活的东西，放箭！壮士救命啊！一起上，剁碎了他！多谢壮士救命之恩。掌柜的，还有多久能到乾元城？不远了，最多再过半天就可以抵达。小姐，这个人的武功好可怕，这种功夫即便在乾元城也不多见，这种人可不是我们所能接触的。这位壮士，乾元城到了，我们将在李记商铺停留，不知您要往哪里去？我想去威远码头，怎么走？威远码头刚刚好像有2名女子也要前往那里，你可以和他们一同过去。他们在哪？壮士，请跟我来。不知壮士要到威远码头做什么？是要乘船吗？不是，在下前来投奔亲戚。投奔亲戚，不知你要投靠何人？我对威远码头较熟，或许可以代为引荐。不用了，在下有书信，到了地方后自然会进去。眼前一处巨大的码头停满帆船，一侧建立了几幅恢宏的楼阁。这片区域如此巨大，该如何见到对方？这位姑娘，在下想找杨旭，不知你认识吗？江人之前说不需要对方引荐，但到了地方还是忍不住开口，一时间脸上颇为尴尬。自然认识，你要投奔的亲戚就是杨旭。不错，他是我远房表叔，我特来投靠。他是你表叔？那好，我带你进去。爹，你在家吗？有人来找你。这居然是远房表妹，连对方叫什么名字都不知道。姑娘，不知你是？我叫杨子言。原来是子言表妹，之前唐突，还请见谅。子言，怎么了？爹，有人来找你，你看看认识吗？你是从丰州而来的，是人儿？小直江人，见过表叔。果然是人儿，好小子，这么多年不见，长这么高了，不错，算是个大人了。你要进入烈焰帮？是的，还请表叔代为引荐。烈焰帮虽然每年都收不少人，你的功夫如何？爹，他实力可厉害了。半途中我们遇到了土匪，为首的还是个惯犯，一脸虬髯，手持9环砍刀，却被他随手杀了。难道是虬髯克国标，他死了？是的，惨不忍睹。好小子，你若真有这样的实力，进入烈焰帮，起码能当上一个堂主之位。不过毕竟耳听为虚，你能否在我面前展露一手，也好让我开开眼界？也好，不过小侄所学太杂，我就试一试爪功吧。这种实力怎么样？捏石成粉，这他妈是捏石成粉，这功力不练个40-50年，如何能做到？好一个爪功人儿，你这种实力放在我烈焰帮，绝对大有前程。就在前几天，烈焰帮2堂主死了，现在举荐人才填补空缺，而最终的决定权将会由比武来决定。我推荐你，人儿意下如何？若是如此，多谢表叔。杨旭，这就是你推荐的那个人才，名叫江人。不错，正是江人，是我一位表兄之子，身家清白，绝对可靠。好一个英雄少年！旁边几人听到这话，顿时轻哼一声，充满不善。人儿，不要理会，他们都是你的竞争者。江人虬髯克国标，真的是被你所杀，没有其他人帮忙？不错，是我一人所杀。可据我所知，国标身边有数百高手，你一人怎可能杀他？他的手下岂是摆设？土鸡瓦狗而已，杀了就杀了，有什么可说的？好一个土鸡瓦狗！好了，人来的差不多了，堂主争夺战即将开始，11人争2席守擂制，连赢5场者胜出。现在开始吧。在下双飞刀乔凤英，率先守擂，不知哪位好汉愿意赐教？一个臭女人而已，不在家里好好带孩子，凭人家行走江湖，我来会会你。女人又怎么样？老娘想要杀你有100种方法。男人就算块头练得再大，还不是有致命缺点？贱女人，我要杀了你！好歹毒的女子！够了，什么乱七八糟的，这样的实力也敢来竞选堂主，死了也是活该。人儿，他就是那个风雷长费斌，7级49式风雷掌，极其可怕。来得好，老娘刚好会一会你的风雷掌。不自量力！
卫兵一双目光如野兽一般，在其他竞争者身上一一扫过，忽然目光直接落在江人身上。看什么看？还不上来，非要让我点你不成？真以为自己是什么大人物了？人儿小心，在场的都是垃圾，所有人一起来吧！狂妄，不知死活，找死！冰儿，说了不要浪费时间，一起上吧！众人全都震惊不已，看向江人的目光简直如同看妖孽一样，但无论如何也不愿就这样直接认输，直接向着江人狂冲而至。这简直是一场单方面的碾压！怪物，这根本就是怪物！你知不知道我最讨厌有人偷袭？快住手！抱歉，太晚了。你放肆！好了，都不要说了。江人，这次擂台赛你确实赢了。按照规矩，飞鹰堂堂主和黑虎堂堂主，你可以随便挑选一个，不知你想选择哪一个？属下挑选飞鹰堂。好，从明天开始，飞鹰堂就是你的。至于飞鹰堂的仪重事宜，明天一早会有人给你交代的。多谢帮主。该死的东西！就算你成为飞鹰堂堂主，我也要让你死无葬身之地。那个卫兵是郭灵玉什么人？他为何反应这么大？据说他是郭林玉的亲外甥，此次郭林玉给他报名，也是有意栽培对方，扩增势力。亲外甥，这么说郭灵玉极有可能会报复我。是的，不过你放心，在帮内他肯定不敢乱来。敢报复自己，那就只能将他提前干掉。三叔，郭灵玉是什么实力？你想干什么？左护法实力高深，被誉为烈焰帮第2高手，深不可测，仅次于帮主。你不会想对左护法出手吧？怎么会？在烈焰帮再多学几门武学，融合之后，绝对能轻而易举将对方捏死。各位，你们觉得这个江人怎么样？年纪轻轻就有这样的实力，委实有些不可思议。帮主，恕我直言，若是以江人这种修炼速度，恐怕要不了几年就可以威胁到帮主。右护法，你怎么认为？只能说江人的出现对帮主既是好事，也是坏事。可借他牵制左护法，但两败俱伤。帮主在雷霆出手，同时消灭2人，将不费吹灰之力。好一个不费吹灰之力！现在只希望这个江人别成长太快，我可不愿意杀死一只狼，引来一只虎。大，这次必须开大。小，我还压小。买定离手，开了4、5、6大。你们堂口的人呢？快让他们出来迎接新堂主。什么新堂主？老子怎么不知道？有帮主的委任状吗？拿来我看看。半炷香功夫全部集合，谁敢不来，废掉武功，打入大牢。这手段太凌厉了些。不好了，新堂主来了，还杀死了侯三，让我们快集合，时间晚了就要废掉我们武功，打入大牢。好大的威风，一上来就杀人。走，一起去会一会新堂主，我倒要当面问问侯三犯了哪条帮规，他居然敢擅自杀人，还有没有把帮主放在眼里。堂主，属下想问问侯三到底犯了什么罪，什么法？就算他宿醉未醒，按照帮规，充其量也只是打几十大板而已，为何你要直接杀人？你先别说话，我给了你们半炷香的功夫，让你们集合。现在半炷香烧完，还有7人没到，这7人的武功可以废了。江人直接向着不远处那几个磨磨蹭蹭的人影冲去。堂主，我们是被人指使。堂主住手啊！如此一幕，让剩下的人更为惊骇，瞪大眼睛，简直不可思议。堂主，你为何要这般凶残？按照帮规，他们并无太大过错，你私自处罚他们，是在排除异己，触犯帮规。我们不服，我们要上报帮主。对，我们要上报帮主。你要上报帮主！其他那些原本跟着一起大叫的人，顿时脸色惊骇，脊背发凉，再也叫不出声音来。太特么的凶残了！还有谁想上报帮主的？既然没人上报，那好办，该我说一说了。值班剧赌顶撞堂主，本应重罚。本堂主大仁大义，现在不和你们计较。现在谁靠关系进来的？站出来让我认认！众人头皮一麻，全都低下头去。谁敢承认自己是走关系进来的？没人说嘛。你叫什么名字？我听说这里有不少人是郭灵玉的心腹是吗？他们都是谁？我不知道，我真不知道。堂主饶命啊！不要怕，说出来，我保你没事，而且还能让你当舵主。要是你不说，我手中宝刀可不会这么好讲话。那人瑟瑟发抖，艰难回头，向着一侧的几人看去。那几人同时色变，拼命地向他打眼色。大胆的说出来，只要你说出来，你就是舵主；不说出来，你就得死。那人艰难挣扎，很快说出了7、8个人名。很好，凡是我点到名的，全部站出来。此刻这些人全部瑟瑟发抖，不敢轻易站出。怎么没有这些人？还是说不想站出来？不站出来的话，可就别怪我了。有，我们在。很好，从今天起，你们就负责马厩，每天割草、喂马、清理马粪。有任何我不满意的地方，就别怪我心黑手辣。几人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
你不能这样对我们，你分明是在清除异己，属下不服。贵帮当我烈焰帮是什么地方？你们想来就来，想退就退。江人的残酷手段让所有人都陷入惊恐，一时间，所有人都再也不敢说出任何话语。不可思议，这位侄子当真不可思议。对了，你刚刚举报有功，你叫什么名字来？小人叫王豹。从今天起你就升职为舵主。谢堂主。江人整顿飞鹰堂之后，很快来到了藏武阁。由于时间有限，他无法一一观看，所以只能选择自己感兴趣的武学进行修炼。系统版面上出现了一门风雷掌，一门狂风刀法，一门金钟护体神功。江堂主，帮主有令，让你过去一趟。帮主找我干什么？属下不知，还请江堂主尽快动身。拜见帮主。坐吧。既然人来的差不多了，那就说正事吧。前天晚上接到消息，帮派内又有人失踪了，2位执事外加62名帮众，生不见人，死不见尸，地点依然是在青石镇。现在有80%把握可以断定，这又是一起神秘事件。各位，谁愿意前往调查？众人你看我，我看你，顿时全部沉默。帮主，我保举一人，可堪重任。不知何人？江堂主实力高深，鹰爪功出神入化，属下认为可堪大用。况且他初来本帮，寸功未立，便高居堂主之位。此次刚好让江堂主表现一番，一来可以查明此次神秘事件的真相，二来也能堵住悠悠众口，让人心服口服。老东西这么快就开始报复我了？江堂主实力虽强，可初来乍到，没有经验，依然还是有些危险吧。帮主放心，属下断然不敢让江堂主独身前往，可以同时派出其他堂主和江堂主随行，这样一来也好有个照应。以他们的实力，就算发现异常，也必然可以做出反应，安然而退。江堂主，你认为呢？是否愿意接下这个任务？是，帮主。哪位堂主愿意和江堂主一同调查？属下愿往。胡堂主、范堂主，既然这样，就由你们和江堂主一起出发。属下遵命。小人吕安见过3位堂主。和我说说那些人是怎么失踪的，在哪里失踪的？回江堂主，事情诡异，应该可以追溯到1个月前。吕安缓缓地将事情的始末讲述。既然他们当时已经不正常，为何不上报总部？他们都是执事，小人不过一个小小管事，哪里敢上报他们？只以为这是他们的兴趣而已。他们失踪后，还有其他人也这样吗？帮派内现在又有2人变得不正常了，也开始每晚念经。他们现在在哪？带我过去。堂主，就是那2处房间。撞门，4、5名子一同撞击，竟依然纹丝不动。展开！怎么不念了？眼前的人瞬间成了一张人皮，里面的血肉、骨骼全部消失不见。死了！你们去另一个房间看看另一人如何。也好。忽然，江人眼神一凝，注意到佛像底部有2个小字。小石，这佛像从哪里来的？周围有寺庙吗？不远处一古寺，就在青石镇往东20里，叫做小石寺。这东西是从小石寺流出来的？属下也不知道。江堂主，事情看来还没有解决，不如咱们去小石寺看一看如何？也好，走吧。连夜向着小石寺的方向赶去。忽然，一阵马匹的痛苦嘶鸣声响起，无一例外，众人所乘快马竟同一时间扑倒在地。江人轻轻晃了晃脑袋，有些头晕目眩，呼吸不畅。江堂主，怎么不舒服吗？你们给我下毒了！江堂主，你就安心的死吧，这里山清水秀，刚好可以埋骨，中了金波毒物，就算是一头象，也得乖乖死掉。是吗？是左护法让你们动手的？等你死后，我们会告诉你的。既然这样，那你先死吧！毒镖发出惨叫，一招都没抵挡出来，被江人当场抓死。只见胸膛变得一片猩红，全都是毒素在蔓延。但好在他的养生功无比玄妙，可以自动抗毒，使得大部分毒素再次被他逼了出来。你妖魔，你是妖魔！是谁让你们来对付我的？是不是左护法？范虎忽然反应过来，连忙向着后方逃窜。江人魁梧的身躯向着几个逃跑，转眼全都被江人所杀。等到自己再强大1分，就直接捏死此人，免得成为大患。你们不用害怕，我不会杀你们。回去后只要记得给我作证就可。走吧，去小石寺看看。江堂主，小人这里带了金疮药，您若不嫌弃，可以使用。你叫什么名字？小人杜峰，飞豹堂的小队长。你们堂主死了，从此之后来我们飞鹰堂，我给你一个管事做。小人多谢堂主。堂主，有人。不要管他们。不要冲动，或许不是敌人。你们都是从哪里来的？夜间来访，所谓何事？
小师傅，行个方便，我们都是深夜赶路之人，想在此借宿一宿，还望小师傅慈悲为怀。小师傅，我们也是赶路之人，恳请借宿一宿。借宿一宿？那你们等着，我要去问一下大师傅才行。各位，你们应该也是江湖人士吧？在下李三，不知各位如何称呼？江大。江兄弟，若是我没看错，你们似乎出自烈焰帮吧？不错，各位莫非与朝廷有关？我们确实与朝廷有些瓜葛，不过我们曾经也与烈焰帮打过交道，与贵派的帮主有过一面之缘，相信江兄弟应该不会为难我们。我只做自己的事，其他的不管。那就好。各位施主，大师傅同意了。小师傅，你师傅睡了吗？我能否拜见一下？大师傅还在做晚课，我也不知道见不见人。还请小师傅带路，在下愿意捐些香火钱，发扬佛法。那好吧，大师傅，各位施主说要捐些香火钱。善哉善哉，我佛慈悲，各位施主请进吧。见过大师，敢问大师法号？老衲法宁。大师，在下此来，一是为了捐些香火钱，二是想找大师问一问事情。大师对于此物可曾熟悉？佛像并无任何异常，敢问施主想问什么？这座佛像是否为寺中产物？最近有没有丢失过？最近寺内一片昌平，从未丢过任何佛像。况且我寺中佛像绝没有这般大小的，哪怕最小的佛像也有1米之高。没丢过。那佛像底座下的字是什么意思？这个老衲委实不知。多谢大师，这是1000两香火钱，还请大师收下。佛门闭合，房间内再次响起一阵阵木鱼和诵经声音。不对劲，这老和尚的诵经声音和之前那2个帮众一样，全都让我产生一种空明感。经文虽然不同，但这种空明感绝对为真。难道这老和尚不是人？李大哥，那个烈焰帮的人真的这么强大，连你也不是对手？总之我看不透这人，不宜节外生枝。我们明天一早就走，我来守夜。岳将军，现在你还相信我们了吧？朝廷之内有人想要杀你，我们都是受人相邀前来保护你的，如今只能委屈岳将军暂时和我们在一起了。想不到朝廷之内竟真有人勾结葫芦，想要将我杀死，有劳各位义士一路护送。若在下能平安见到皇帝，必然说服皇帝北击葫芦，收复山河。如今能拯救大业皇朝的就只有岳将军了。寺中绝大多数的建筑物居然都已残破，像是很早就无人居住了一样。不对劲，绝对不对劲！藏经阁一般都是寺庙的核心所在，按理说是绝不该如此荒废的才对。江人再次向着之前那个老和尚所在的地方后，忽然脸色一变，眼前房间破烂，大门坍塌，哪里还有之前的一丝模样？不好，杜峰他们有危险！和刚刚那个老和尚的住所一样，没有一丝人气，里面的杜峰等人全部消失不见。该死，倒要看看你到底是何方神圣！江人很快便来到了之前李三等人的落脚地，眼前的环境跟之前的一样，李三等人也全部消失。不信这些人全都死了，多半是被藏在了某个地方。可是江大兄弟，李三，是我。江兄弟，你也遇到了诡异事件？你们也是？不错，我原本正在守夜，忽然见到那小沙弥从远处走来，说寺中大师要见我，将我引到半途后，一股阴风吹来，竟瞬间消失不见。等我回过身来，向着原路返回的时候，这才发现之前同伴全都消失不见。堂主，我们的人不见了。杜峰，你跑到哪里去了？其他人呢？我也不知道，我只是出来上了个厕所，回去一看，所有人就都不见了。堂主，这里有问题。两位，时间不能拖延，我们快点行动吧。一群人当即再次寻找起来。忽然，江人听到一阵阵轻微的脚步声，回头看去，李三，这里也有一个李三，那之前的李三呢？江人猛然回头，向着之前的李三看去，只见原地空荡荡，只有杜峰一道人影。杜峰，李三呢？什么李三？堂主，一开始这里只有我们2人，哪有什么李三？又中招了。可是江大兄弟，是李三兄弟。是我，你们的人也失踪了。不错，你有什么发现吗？没有，整个寺庙荒废多年，简直没有一丝人迹。之前的那个沙弥绝不是人。这处寺庙太过古怪，如此深夜探访很容易出现变故，甚至眼前的这个李三是不是真的也无法辨认。江兄弟，你要干什么去？离开此地。你的同伴失踪，难道不找啊？生死有命，富贵在天，何必在意？你在给我挠痒？死！就是这东西在作妖，可这看起来只是一具干尸而已。面板上的各类绝学依然没有丝毫动静。这说明这具干尸绝不是正主，一定是那只更可怕的东西操控了干尸。只有2个一模一样的人影正在院子里激烈相斗。江兄弟，快杀了他，他是假的。江兄弟，
他才是假的，杀了他！失踪的人我找到了，就在大殿的佛像下方，快杀了此人！江兄弟，不要受他蛊惑，他才是假的，佛像下的人是我先发现的。有意思，既然有2个李三，那2个都去死吧！江兄弟，快去大殿的佛像下方，那里有个暗室，我们的人都在那里。李兄弟，你也去死吧！事实上，江人确实分不出哪一个是真，哪一个是假，宁杀错不放过的原则。反正他与李三只是萍水相逢，没有任何交情。只见佛像早已被人推到一边，出现一个黑森森的洞口。忽然，远处再次传来急促的脚步声音。又是李三。江兄弟，你又回来了。不错，李兄弟，你有什么发现吗？没有，我之前听到打斗声，所以这才赶来。你这边有什么发现？杀了几个宵小，发现一个地窟，不知作何用处。杀了几个宵小，这是尸奴。尸奴，这是什么？江兄弟，你不知道，尸奴是人死后所形成的东西，充斥怨念，没有神智，会被一些恐怖生物所操控，浑身力大无穷，没有缺点，很难杀死。是吗？江兄弟，要不要下去看看？可以看看吧。似乎来到了一处巨大的地宫，只见此地密密麻麻，竟坐满了尸体。姑娘，你怎么样？忽然，女子的身躯直接瘫软，扑倒在地，一瞬间只剩下了一张外皮，血肉没了。很快，前方发现了杜峰等人，一动不动，盘坐在那里，如若雕塑。还有呼吸，李兄弟，先把人弄出去再说。这时，李三也发现了自己的那群同伴。这就想走了？原以为依靠尸奴就可以对付你们，想不到还有些实力。不过刚好，你们的血肉必然更加美味。凶怪，江兄，凶怪几乎不死，想办法突围。突围，来到了这里，就早已注定你们的下场。呵呵。凶怪也不过如此。你也不是人。你果然有些不对劲，难怪能杀死我这么多尸奴。可在这里，你还是要死。你越是强大，我越是兴奋。杀神一刀，整个人的气势直接变得截然不同。一刹那集中双臂，整个双臂再次变大一圈。诡异人影顿时感觉到了一股蒙遇危机，想要闪避，但早已来不及。太可怕了，这真的是人。正在冲过来的江人顿时感觉到脑海一阵刺痛，身躯忽然一顿，一动不动。江兄弟，你快停下来！我是灵童宫的。灵童宫？你是灵童宫的？是的，饶了我！我在不久前加入了灵童宫，你若杀了我，他们不会放过你的。真是阴魂不散！江兄弟，你要干什么？没什么，李兄，将人全部弄出去吧。江兄弟，你到底是不是人？当然是人。堂主，我们怎么会昏迷了？走吧，先离开这里。没用的家伙，这么轻易就被人给杀死了。嘿嘿，杀死他的人似乎不是除灵人，像是武夫造成的痕迹。练武能练到这种程度的，方圆几百里只有烈焰帮了。杀死他的肯定是烈焰帮的人。大人准备怎么办？还能怎么办？一群凡人而已，血债自然血偿。那个人身上沾了无来的血，跑不掉，去把他杀了，将他的魂魄炼成灵童。大人果然英明，嘿嘿嘿。你将人杀死了凶怪后，面板上七门武学后面全都出现了可修改字样，集中一念点了下去，将风魔续魂刀与养生诀修到不可修改为止。风雷掌和毒沙掌不知能否融合，当即开始在脑海中推演起来。成了，风雷掌与毒沙掌顺利融合，成为风雷毒沙掌。融合后，功法居然也直接多出了一个新的功能——雷炎。所有眼是指掌力全部爆发时，有一定概率会在掌心形成一种紫色剧毒，看起来像是火焰，会爆发雷霆之声，故而被称为雷炎。江人不再多待，带领余下之人向着烈焰帮总部赶去。那里有一处破庙，先避一下。堂主，怎么了？佛像后面有人。佛像背后一个7、8岁的女童蜷缩在内，瑟瑟发抖，一动不动。小姑娘，你是什么人？为何要躲在这里？女童咬着嘴唇，一言不发。不会是个哑巴吧？他中毒了。当即将养生诀运转起来，向着女童的身躯运输而去。好强的毒素！什么人居然对一个女童也能痛下如此杀手？小姑娘，你到底是谁？女童再次保持沉默，一言不发。既然你不愿说，就算了。半个时辰后，雨停了，江人等人立刻再次出发。堂主，那女孩跟过来了。江人一勒马头，一把抓住对方的后颈，直接揪起。你到底是谁？为何要跟着我们？遇到个哑巴，
还是决定先带回去再说。总部大堂再次聚集了一大批人，随后将青石镇的大致情况全都说了一遍，包括胡彪、范虎二人的死因，甚至将那只装有金波毒气的瓶子取了出来，当作证物。还请帮主为属下做主，严惩左护法。一派胡言，你简直一派胡言！帮主，这一定是姜堂主在故意污蔑属下。胡彪、范虎二人和我素来不熟，我怎么会指使他们？老东西，你敢说自己没指使二人？放肆！姜堂主，你一再对我不敬，莫非真以为我可欺不成？左护法，明人不说暗话，你既然想杀我，不如亲自动手，咱们改天约个时间，即决高下，也分生死，岂不痛快？何必这样暗中下手，毫无大师风范？不知死活！你真以为我不敢毙了你？那就来吧，何必直逞口舌之快？我早就想领教一下左护法的神功。好了，都不要再说了，都是自家兄弟，何必如此？姜堂主，你说胡堂主、范堂主是主动想害你，才被你反杀，可有证据？和我随行的人都是证人。回帮主，那些人一定都是得了姜人好处，想要故意污蔑我，他们的话语根本不能充当证据。依我看，将那些人全部拿下，严刑拷打，才能真正问出真相。姜堂主听到了，这些人不能算为真正的证据，你想让我严刑拷打他们吗？你解决了青石镇的事，本是立下了大功，但却让本帮连损2位堂主，又是犯下了大过。具体的过程我不再追究，如今我判你功过相抵，不赏也不罚，你可服气？方天霸再有意偏袒左护法，属下遵命。好了，就此散了。力量一栏达到 4.3， 还有 0.2 就可以彻底达到力量极限，就可以连夜去捏死左护法，免得再继续受他算计。杀了无来的家伙就在附近呢，该从哪里杀起呢？一起上吧，周围的所有武夫都不要放过。嘿嘿嘿。什么声音？好像有人在打斗，快出门查看。后院之内，正在脑海中迅速推演功法的姜人，也进入到了最关键的时期，似乎只差最后的关键，就可以将鹰爪铁布衫、金钟不坏神功彻底融合，打通经脉。全部闪开！是邪灵，这是邪灵！诡异乌黑的海灯直接从屋顶探了下来，向着房间内的姜人看去。关键时刻，姜人的铁布衫与金钟不敌神功终于彻底融合。你在笑什么？一个灵童被杀了，杀了人家的灵童，人家可不会放过你呢。在所有人齐上的情况下，居然也是死伤惨重，整个飞鹰堂死的只剩下了一半人。死！灵童宫，他们的报复果然来了！众人惊骇，全都呆呆地看向自家堂主，整个身高居然达到了2米34，如同小巨人，身上的每一块肌肉都高高隆起，闪烁金属光芒。神力境？难道堂主达到了神力境？我与灵童宫井水不犯河水，为什么非要与我姜家过不去？姜家杀死了我的灵童，又杀了我灵童宫的高手，当然要死。不仅是你，连带着整个姜家都要死。嘿嘿嘿。既然这样，那就来吧！为什么非要招惹我？我只想好好的在这个世上存活，为什么要惹我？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让你惹我，让你惹我，让你惹我！清点一下死了多少人？这自家堂主这不是人，是堂主。该死的，你打得我好疼好疼啊！我要把你一点一点的吃掉，用你的魂魄炼制灵童。没事，这不是强袭凶怪，不信你真的不死，一次杀不死你就再来一次。诡异女子的速度与力量一下暴增了7、8倍。切割，这些黑色力量将姜人的身躯忘在其内，哪怕融合了铁布衫与金钟护体功，也让他的皮肤瞬间裂开，一触下去。姜人爆发出所有力量，240年养生诀的内气一刹那扩散到4肢百骸。短时间内，姜人竟没有任何反抗之力，完全是看不清这女子。对方速度太快了，和之前判若两人。姜人一边选择以养生诀的薄膜硬抗，一边快寻觅良机。忽然探出一个手掌，向着姜人的后心狠狠刺去。抓到你了！你不是人，你不是要杀我吗？不是要吃我吗？就这点力量，你简直给我舔脚都不配！
杀神一刀。装死是吗？不管你是真死还是假死，我让你永世不得超生。女子的眼睛陡然张开，女子狠狠砸在人子，彻底一动不动了。就这样，整整一夜过去，女子的身躯终于没有继续复活。帮主，昨晚出来的邪灵，可是灵童宫。帮主，将堂主得罪了灵童宫，依我看，不如将堂主交出去，以止息灵童宫的怒火。若不然，一旦他们报复起来，后果不堪设想。交出姜堂主就能化解一切吗？据我所知，灵童宫睚眦必报，但凡出手，向来不留活口。帮主，恕我直言，交出姜堂主，或许九死一生，但不交出姜堂主，一定十死无生。不错，属下也建议交出姜堂主。帮主，属下认为事情或许还没到那种程度。据我所知，灵童宫前段时间在衡州城得到了一样重宝，现在正被其他诡异势力所牢牢盯住。他们已经交手数次，或许他们现在根本无法对付我们。若是他们真的有意报复，就不是派来几尊灵童那么简单了。右护法的意思是听之任之，信天由命了。虽然不会信天由命，但也不能轻易交出姜堂主，若不然岂不令人心寒？姜堂主是为了帮派才得罪了灵童宫，正是因为如此，姜堂主才更应该好人做到底，为何不真正的成全帮派？好了，都不要再说了，都先散了吧。该死的，差点被杀死了呢。你没有成功，还被毁掉了阴体。我们都低估了那个家伙，我不会放过他的，我要杀他全家，再去杀他。这个主角做梦都想得到内心功法，却不知眼前的小女孩身上藏了一份惊天动地的功法。可以和我谈谈吗？你叫秦青青，你爹是乾坤门门主秦烈山，对吗？女童神色间瞬间多出一股慌乱，局促不安。昨晚的情况你也看到了，我可以轻易杀死邪灵，所以你想报仇吗？爹爹、娘亲、姐姐都死了，他们在那种怪物面前没有任何抵抗力，我家人全都死了。他再也忍不住，泪水崩塌，一股脑的流淌而出。那群邪灵为什么要对付你们？他们说我是玄阴体，可以用来祭祀圣物。我爹爹不同意，就把我藏在家中。那群怪物找不到我，就在我家中杀人。玄阴体这是什么？你爹爹把你藏起来，那群怪物就没找到你。是的，我爹爹说我是玄阴体，身上有阴气，只要好好藏，那群怪物就很难发现我。那群邪灵出自什么势力？爹爹说他们是除灵拓跋家。不管他们是谁，我可以替你报，用乾坤门心法来换，算公平交易。你若是不想给我，也不勉强，全当朋友，我这随时欢迎，住多久都行。你真的能替我报仇？若有虚言，就让我被邪灵吞噬，死无葬身之地。女童顿时沉默，从脖子上取下一个水晶项链。爹爹说我家的心法就在这上面，要我到10岁之后才能修炼，用心血浇灌，上面就会显露文字。整个项链顿时浮现出无数细密窄小的文字，密密麻麻一片。你放心，我将人说到做到，从今以后你就住在我飞鹰堂，有我将人一日，整个乾元城没人敢动你，你的血仇就是我的血仇。江人一遍遍修炼着项链上的内功，一天过去，终于被他练出气感。江人打开面板，先天至圣诀修改到了90年后，便无法继续修改。我明明杀死了3只邪灵，共有6次机会才对，难道中间又出现了什么变故？难道那个白裙女子没死？如果那个白裙女子真的没死，那灵童宫绝对会报复自己的家人，说不定这个时候已经有邪灵动身了。托度天，贝马，叫上几个好手，跟我走。堂主要出远门吗？去丰州城。整个府邸张红挂绿，一时间府邸内外全都是喜悦气氛。长公子真是好样的，居然能在烈焰帮当上堂主。我听说烈焰帮权势极大，不仅是乾元城第一大帮，在整个大叶皇朝南部都是1等1的大帮派。是啊，江家大郎太有福气了，今后江老爷还请多多提点我们。江大龙一脸笑容，嘴巴都快乐到耳后根了。江大龙武姨太的亲弟弟柳淑才打扮得风流倜傥，目光在人群中扫视，准备着今晚烈焰。嘿嘿，淑才小舅，你又看中了哪家姑娘？注意到人群中一个满头乌黑秀发的女子，女子身躯婀娜，亭亭玉立，背对众人。小舅，她是谁？不知道，好像是孤身前来的。但就在这时，女子忽然迈步离去，向着江家大院深处行去。在下柳淑才，见到姑娘只身一人，不知姑娘芳名。嘻嘻嘻，公子是在说我吗？奴家名叫白骨呢。三人的七窍瞬间溢出血水，死得不能再死。猎杀时刻就要来了呢，是一次性全部杀光呢，还是一点点的杀？貌似一点点的更有兴趣呢。嘻嘻嘻。
总是如梦，思念难作假。这个主角真惨，一到家差点被仇家灭门。放眼看去，面面妈妈竟全都是尸体。爹，下一个该谁了呢？求求你放了我的孩子们吧！放了你们那可不行，你不要害怕，你是他爹，你肯定是最后一个死。我要把其他人挨个杀一遍。嘻嘻嘻！他那恐怖的长发忽然狂刺而出，直接向着江大龙的八姨太狠狠刺去。江人，连施公子，眼前的你好像玩幼儿，江府之内所有人都看得惊骇不已，简直是魔神转世。爹，你们怎么样？然儿，你真的是然儿？不错，我得到了一些奇遇，这不算什么。爹，今天到底怎么回事？我也不知道，本来我今日宴请全城，在为你庆贺，但不成想海儿和如林却突遭毒手，接着那诡异女子出现，打光了府内所有人，唯独留下我们，慢慢折磨。这该死的之前果然没死，他应该一复活就来报复自己了。等等，诡异女子这次死透了吗？只见面板之上各项功法的身后，居然再次出现了可修改字样，意味着白裙女子已彻底死去。爹，休息一晚上，明天一早陪我去乾元城。好，不过我们的家底都在这里，一旦去了乾元城，怕是很难会东山再起。爹，你放心，我在乾元城内有的是产业，足以让我们江家再次崛起。那就好，那就好。忽然一阵阴风吹来，伴随着一阵阵腐臭的气息。鬼鬼祟祟的做什么？滚出来！有意思，真是有意思！你居然杀死了白骨！人全都再次色变，露出惊骇，连忙倒退。你也是灵童宫的？不错，你可以叫我为施公子。这么说，刚刚那女人就是在拼命的叫喊你。好大的力量，有意思，这样才有意思。江大龙等人全都异常震撼，难以想象。死了白骨、施公子，全都死了！可恶，难道有除灵人势力在暗中针对我们？做过吗？什么事？庞龙，我怀疑有一个除灵人势力可能盯住了我灵童宫，你去查查情况，看看到底是什么势力在作祟，不要出手，查明即可。在什么地方？丰州城江家，切记调查即可，不要轻易出手，看看有没有除灵人势力和他们接触。若是没有呢？不可能没有，没有的话就给我杀。知道了。爹，翻过了前面一座山就到达乾元城了，我已经派人回去提前准备了。那就好，那就好。人儿，连续赶了2天路，能不能在前方休息一下？好吧，我让人去找地方。堂主，这边有个废弃的村子。好，我们过去。江人正在修炼，忽然沉重的脚步声从荒村之外传来，只见一个比他们堂主还要魁梧的人影从远处走来。站住！你是什么人？路过的。这是除灵人郭度天回来。魁梧人影一下坐倒在一侧的墙角，将身后巨剑拔出，横在膝前。堂主，这人怕是来者不善。然而，要不我们还是离开吧，换个地方休息。好，离开此地。但就在众人的车队刚要动身，忽然魁梧大汉发出一道沉重声音：“白骨和施公子是怎么死的？”就知道你有问题，你是灵童宫的。是你杀的。你想报仇？能杀死灵童宫这么多高手，凭一个凡人绝不可能。是谁帮助的你？笑话，杀死2个废物还需要别人帮助？不管你是不是灵童宫的都没关系了，既然知道了这件事，你就死吧。能被我说出死字的，你是第一个。杀神一刀，一边击杀，杀他杀。整个巨剑长达1.5米左右，如同门板一样，抓在手中，起码上100斤。好兵器，爹，咱们走吧。江人带着一群家人赶到飞鹰堂，飞鹰堂内的杜峰等人连忙迅速出门迎接。杜峰，我走这几天可曾出事？堂主，您之前带回来的那个女童，她失踪了，被人掳走。谁做的？属下也正在调查，种种证据表明，出手的人似乎是出自金羽楼。金羽楼，这是什么势力？金羽楼是整个大叶皇朝南部赫赫有名的杀手组织，早年专门从事各种杀人事件，近些年来变得更加肆无忌惮。除了杀人外，他们还承包各种绑架、勒索事件，总之无比难缠。该死的，杜峰，你很让我失望。杜峰头皮一麻，感觉到异常惊恐。
是什么时候的事情？出手的人是金雨楼什么人？金雨楼总部在哪？时间不久，就在昨天晚上刚发生的。出手的人根据几位舵主猜测，应该是金雨楼内鼎鼎有名的金牌杀手。金雨楼总部我们还正在查，但我们已经查出他们的联络点，就在南城区梧桐巷的一处棺材铺内，叫做李记棺材铺。他们每次接收任务都是从那里接收的。李记棺材铺，你这里看住我的家人，有任何情况随时派人回报我。是，堂主。人儿，可是又出现了什么事儿？爹，你放心，没什么大事，我出去一趟，很快回来。客官是要预约还是现取？金雨楼总部在哪？客官说的什么意思？老朽有些不明白。再问一遍，金雨楼总部在哪？恕老朽耳昏，从来没听过这个名字。你不说的话，我就一刀刀劈了你们！老者知道难以逃脱，经第一时间局长自干。想自嘎？不急，一会有你们死的时候。我听说你们做杀手的全都是硬汉，都不怕折磨。今天我倒要看看是不是真的。看来你们也不是硬汉，早点说不就得了，何必受这么大的罪？盖前园城地下宫殿，入口在城东朝阳赌坊。希望你没有骗我，不然的话，金雨楼的据点我会一个个找出来，保证他们的下场都和你们一样。太大了！掌柜的，金雨楼入口在哪？你是什么人？再问一遍，金雨楼入口在哪？什么金雨楼？我从来没听说过。客官，你到底要做什么？如果你是来找麻烦的，我劝你早点离去，你来错地方了。你不知道，可我得到消息，金雨楼总部就在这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朋友，你找错地方了。他感觉到自己这一匕首捅下去，像是捅在了一口金钟上一样，不动不摇，有些不可置信。看来我没找错地方。妈呀，死人了！快逃！找死！敢来这里找麻烦，给我杀了他！离间术，给我死！掌柜的，金雨楼总部是不是在这里？你到底是什么人？在江人的威逼之下，掌柜惊恐无比，带着江人来到后院深处的一处房间。掌柜手掌按动眼前的一个机括，墙壁中露出一条幽森诡异的通道。带我进去。连续走出近100米后，忽然如同触动了什么机关，两侧墙壁上弹出了无数闪烁着蓝光的刀刃，接着2堵墙壁直接向着中间狠狠合去。不要啊，快停下来！坚韧的皮肤如同最可怕的金属一样，所有的钢刀都难以刺破他的身躯。就这么点力量，还以为有什么机关呢？转眼间，将人化为恐怖的2米7、8形态，让整个通道都开始迅速的塌陷。眼前出现了一处无比巨大的地宫，四面八方全都是一个个火盆在燃烧，光芒熊熊。凶怪，看来我果然没来错地方，这里就是金雨楼了。阁下是哪路强者？可是我金雨楼得罪了你？你们当然得罪了我。第一，把秦青青给我完好无损的交出来，少一根汗毛我就灭了整个金雨楼。第二，把那群金牌杀手全都给我叫来，通通弄死。2件事办好，我转身就走，若不然，今日没有一个人可以活着离去。狂妄！第一，秦青青不在我们这里；第二，这些金牌杀手，老夫保定了，你一个也杀不死，你哪来的回哪去吧。我尊敬你的身份，今天的事情我可以当作没发生过。秦青青不在这里，她去了哪里？去了哪里？我无可奉告。既然这样，那你们全都死吧。凹血境以下的人通通退下。既然这样，那你们全都死吧。凹血境以下的人通通退下。好恐怖的掌力！看看今天你们谁能挡住我！该死的，我要让他死！高手直接向着江人狂冲而去。一时间，四面八方惨叫响起，死伤更为可怕。上官供奉，你还不现身？有意思，连楚灵人都被惊动了。金雨楼的面子果然不小。上官供奉，快杀了他！我要用他的血肉下油锅。你不是凶怪，你是普通的武夫。不错，我就是武夫。老杂毛，你确定要管今天的闲事？区区武夫也敢在本座面前放肆？年轻人，你真不知道死字是怎么写的？武夫，这怎么可能？什么样的武学能让人练到这种程度？老东西，你想挡我的路？我给你2个选择：第一条跪下来认错，自断双臂；第2条我把你杀了，你自己选。老东西，你先给我死！
雷震，一刀杀神。五夫又能怎样？老东西，你这样的实力也敢出来多管闲事？小爬虫，你让我受伤了。雷炎、雷暴、半雷纪念，雷光邪神，给我死！快点死！老东西，我威力怎么样？是不是比你那一堆绝学都要可怕？上官供奉，熊楼主把秦青青的消息告诉他。上官供奉，年轻人，今天的事情到此为止。秦青青的消息你带走，咱们井水不犯河水，你走吧。走？你在说什么？我好像没听清楚，你再说一遍。我说今天的事情到此为止，秦青青的消息你带走，咱们井水不犯河水。你现在想让我走，早干什么去了？秦青青在哪？金玉楼楼主早已吓得魂不附体，瑟瑟发抖。你，我说出来，你能放过金玉楼吗？金牌杀手全部要死，其他的人我不问。金玉楼楼主身躯摇晃，心头绝望悲惨。金牌杀手一旦全部死绝，意味着整个金玉楼会从江湖上的一流杀手组织瞬间倒退为二流杀手组织，这相当于是毁灭性重创。可他不答应又能如何？我们是受烈焰帮左护法郭林玉的雇佣，要对秦青青出手。他知道秦青青身上怀有绝世内功秘籍，所以要求抓获的。左护法有意思，真是有意思。我正准备去捏死他，他居然敢提前出手。你们是什么时候把人交过去的？就在今天一早。将人将一切有一定威胁的人统统干掉。行了，不安分的人全都死了，整个金羽楼接下来就彻底属于我了。金玉楼楼主看着眼前一幕，脸色绝望，简直想要仰天长啸。你还想做什么？这么大一个势力彻底消失，挺可惜的。所以我说，从此之后，金羽楼是我的了，剩下的人要全部奉我为尊。你觉得怎么样？奉你为尊。金玉楼楼主原本心中还有些绝望，但他突然像是觉察到了什么，死灰色的眸子中渐渐多出了一抹难言光泽。金玉楼全体人员拜见新楼主。其他人一脸惊骇，也全都反应过来，连忙拜倒在地。好的很，你叫什么名字？小人熊楚。熊楚，你很识时务，我最欣赏的就是识时务的人。金羽楼内有什么绝世秘籍？你整理一下，我需要一些横练秘籍，越强大的越好，内功秘籍也可以。整理完毕后，让人给我送到飞鹰堂。是，楼主。郭林玉，给我滚出来受死！大胆敢硬闯左护法府邸，你活得不耐烦了？不要！这么弱也敢出来行走江湖？四面八方的众人全都已经惊恐到无以复加。快退啊！怪物，这是怪物！快请左护法！跑！今天一个也别想跑！秦青青少了一根汗毛，所有人都得死！杀界，恐怖的身躯配上恐怖的速度，堪称非人类。另一个方向，烈焰帮总部。什么？你是说真的？千真万确。帮主，秦青青被郭林玉拿了，现在江人已经杀入郭林玉府邸，正在与郭林玉决斗。好，最好能够两败俱伤，让我不费吹灰之力可以铲除他们。立刻派出高手，给我暗中盯着这一切。帮主，若是江人不敌左护法，或者左护法不敌江人，该怎么办？现在方天霸要的是两败俱伤，可不是一家独大，绝对不允许这种局面出现。真若是这样，就立刻派人阻止他们，让他们停止厮杀。是，帮主。郭林玉，你在哪？你还不出来吗？快点出来啊！让我轻轻捏死你，捏死后咱们的恩怨就两清了。左护法，你到底在哪里？突然接连十几道人影一下子从内院冲了过来。郭林玉看到江人后，眼瞳狠狠一缩，有些不可思议。你是江人，你不是人。我当然是人。郭林玉，你终于出来了，咱们的恩怨可以好好算了。你不是想找我报仇吗？今天我捏死你，咱们的仇怨就彻底两清了。放肆，江人，你以为你变成这样就可以为所欲为吗？好，江人，我不管你是不是人，既然到了这种程度，话我也就不多说了。你不是想和我一战吗？今天我就让你死得心服口服。就算是凶怪，我也曾经杀死过，一起上灭了他。身边的十几位高手直接向着江人狂冲了过去，这些人有半数以上居然都摸索到了神力境。我的心底爱你悄悄。
什么垃圾高手，这么弱小也敢出来装逼？郭林玉带出来的一群高手死掉了大半，只剩下了最后3人，满脸骇然。不要过来！郭林玉，你动他一下，我都嘎你全家！我死之后，管他洪水滔天，如果连我自己都活不下来，留着全家又能干什么？江人，你给我退出去！不退出去，我就生生毙了他！江人，你不是很在意这个丫头吗？你现在给我自挖双眼，再断掉一臂。不错，快点自挖双眼，再断掉一臂。江人轻轻晃动着脖颈，脸色淡漠可怕。是什么错觉让你们以为我很在意这丫头？又是什么错觉让你们以为我速度很慢？江人直接向着郭林玉的身躯狂猛抓去，郭林玉连忙要刺入秦青青的太阳穴，但就在这时，江人猛然狂吼，声音恐怖，震得屋顶簌簌抖动，乱石飞舞。被他挟持的秦青青也同样惨哼一声，脸色变得一片煞白。那3人发出哀嚎，连忙就要快速逃离这里。直到最后，江人才终于走向了郭林玉。不远处，被方天霸派过来，一直监视着这里的异人，脸色惊骇，难以置信地看着这一切。住手！帮主金令在此，见金令如见帮主，快快下跪！江人眼神漠然，注视着金色令牌。江堂主，你还不下跪？帮主有什么指示？你不下跪，你敢对帮主不敬？我要是你就少说废话，要不然容易死。这人顿时心头战栗，但却不敢多说什么。帮主有令，立刻停下来，让左护法去见帮主。抱歉，左护法已经死了，你可以把他的尸体扛回去。不，我没死，我还没死，快救命啊！钱堂主，快救我！这个江人丧心病狂，快点救我啊！江堂主，你不要乱来，郭护法明明还在。看，我说他死了吧，你把他的尸体带回去向帮主复命。钱堂主彻底呆住了，眼神惊骇。你胆大包天，这是真正的胆大包天，连帮主的命令他也敢服逆。但一看到江人如此恐怖的身躯，他还是一句话不敢多说。他真的是这么表现的？是的，帮主，属下不敢有任何谎言。江人已经不可遏制了，他看到帮主金令连下跪都没下跪。帮主养虎为患，这个江人的叛逆之心简直已经昭然若揭。方帮主何须如此忧虑？区区一个凡人而已，我们手到擒来，可以轻易斩杀。一个身穿白衣的年轻人端坐一边，轻轻品着手中香茗。在他身边还有一僧一道，也都是一脸微笑。毫无疑问，这3人全都是方天霸最近刚刚网罗的散修图灵人。3位供奉，你们真有把握能对付江人？他能杀死左护法，左护法的实力我很清楚，曾经亲自比杀过强级邪灵。强级邪灵算不了什么，只是最低等级的而已。我们3人都可以轻易杀死那个江人，再怎么练也不可能突破武者的极限。只要他还是武者，在我们面前就必死无疑。善哉善哉，和尚我也是这样认为。若是如此，那本座放心了。倒要看看明天一早江人如何解释。不管他如何解释，都会以谋逆大罪将他当场斩杀，以正帮主威严。江人灭了左护法郭林玉，得到了2本内功、毒龙心法、百里如龙身法。左护法死了，他家里的财产没人处理，由我们飞鹰堂暂时保管几天。郭度天等人满心震撼，不可思议，自己堂主居然干掉了左护法，这是在谋反不成？堂主、帮主若是得知……放心，这里的事情早已经有人向帮主汇报过了。那帮主怎么说？帮主现在怎么说我也不知道，但我要是他就当做什么都没发生。好了，话不多说了，快搬东西吧。郭度天等人全都心头一凛，江人的语气再明显不过了。太疯狂了，太残暴了！如果江人真的干掉了帮主，到时候或许自己也能有一个堂主做做。而这时，金鱼楼原楼主熊楚早已带人在偏殿中等待多时。楼主，这些就是我金玉楼多年之间收集的各种痕炼秘籍，此外还有2本内功心法，您看看是否合你的需求？江人眼睛一闪，将那2本秘籍取来观看，一本炎火罡气，一本幻形神功。很好，熊楚，你做的我非常满意，这些秘籍我收下了，你先下去吧。是，那属下先回去了。楼主若是要有其他吩咐，还请第一时间通知属下。江人立刻返回房间，开始修炼。半个晚上过去，终于几门功法全都出现在了面板上，4门硬功全都被他修改到60年后的境界。浑身上下皮肤瞬间火红一片，每一寸肌肉都在散发热量，弥漫着滚滚阳气，就好像这不是一个人，而是一座火炉。在他的后背居然出现了一具人形纹身，1尺多高，耸立在整个后背。4门硬功全部消失，被他统统融合到了鹰爪金刚身中，变成了一门全新硬功——金刚人魔躯。功能：金刚不坏，制热制阳，力量暴增，速度暴增。堂主，什么事？刚刚帮主派人过来了，说要让你回总部一趟。告
告诉来人，就说我现在在闭关，出关之后再过去。是堂主。希望你能够自己识趣，若是懂得识时务，你就依然还是烈焰帮帮主；若是不识时务，那今天烈焰帮就要彻底易主了。他真的这么说的？千真万确，帮主江堂主他怕是一点也没将您放在眼中。哼！方天霸冷哼一声，心中杀气弥漫。行了，方帮主，这样的人你还留着干什么？早点杀了，也能图个轻松。就让我来替你解决吧。方帮主，当断不断，反受其乱。善哉善哉，帮主下决心吧。三位供奉，这件事儿有劳你们了。区区小事，手到擒来。我等一同前去。右护法，你立刻去召集人手，封锁乾元城。我要让江人的家人全部死绝，一个不剩。还有，给我到丰州城、衡州城，再仔细查查，凡是和他们家有牵连的，一概灭掉。要确保斩草除根，不留后患。属下遵命。房间内，江人已辨别地修炼着功法。烦人，一群蝼蚁一样的东西，胡打起来简直太没劲。希望那个江人能给我一些惊喜。空气中直接弥漫着一种的火毒气息，一个恐怖大手迎面而来，带着无可匹敌的力量，将他整个身躯都给直接按入了地底之中。白衣青年当场被捏死过去，那老道和僧人顿时吓得魂不附体，露出惊恐，急忙向后狂退。这是什么怪物？快走！阿弥个豆腐！误会，江堂主，快停下来，这是一场误会。江人压根不予理会，上来就是一横狂踩人。误会，是谁派你们来的？江堂主，饶了我们，我们知错了。那个人的名字我们不能说。老道发出一声惨叫，直接化为了一个稻草人，躺在地上，而老道的身躯却已经出现在了另一个方向，连忙向着外面逃去。一侧的僧人更是打了个冷战，转身就逃。替身！这一下，他瞬间出现在僧人身后，硕大的手掌再一次横扫而去。江人的身躯再次一闪，又是一巴掌向着前方猛然扫去。只见这老道的身躯再次化为一尊稻草人，这一次他出现在了更远处的一个地方。我倒要看看你能够替死几次！停下来，老道知错了，江堂主停下来啊！我愿意全部说出来。江人再次出现在他身后，第三次向着他狠狠扫了过去。这一次再也没能化为稻草人，一脸痛苦，惊恐无比。还以为你能继续替死，想不到也不过如此。你们这些高高在上的除灵人，什么时候真正的把普通人当人看过？你恐怕这辈子都没想过自己会有这样的下场吧？饶命！饶了我！求求你了，饶了我！是谁派你来的？是方天霸，方天霸！郭度天、杜峰，你们二人立刻召集人手，一旦看清我的信号，就立刻带人进入总部。是，堂主。方天霸，原本我是不想动你的，但你现在自己不识趣，敢派人来杀我。既然这样，那你也去死吧！准备出发，先给我杀光江人所有家人，再立刻赶往衡州城和丰州城，一个也不准放过。是，帮主。突然，总部前门传来一道惊天动地的闷响。发生了什么？报，有怪物，一尊怪物杀进来了。不对，那怪物长着和江堂主一样的脑袋。什么？胡言乱语什么？所有人跟我出去查看。宽阔的广场，尸体横陈，起码倒下了数百具尸体。只见这道人物一身魁梧，肌肉隆起，浑身上下充满爆炸性的力量。你是江人？从内院带人迅速赶来的方天霸也直接大吃一惊，眼瞳骤缩。正是属下啊，帮主别来无恙。江人，你想干什么？你以下犯上，难道想谋逆不成？什么谋逆？帮主大人，你真的想多了。属下今日此来，可不是谋逆，我只想请帮主让位而已。俗话说，皇帝轮流坐，今年到我家，帮主你也已经7老80了，是时候该挪位置了，也该让我们年轻人多出头。放肆！江人，你敢忤逆帮主，找死不成？江人，你立刻退回去，我可以既往不咎。不用了，今天不看到帮主让位，我是不会退回去的。你真的想谋逆不成？我的好帮主，好话我已经说尽，你既然还不识抬举，那可就不要怪我了。动手！四面八方的一群高手陡然行动起来，江人任由他们将一根根粗大锁链统统捆缚在自己的身上。这边刚刚捆住江人，怪物刀枪不入，这怎么可能？江人一冲而过，前面拥簇的大量人影全都倒飞而出，像是碎片，不堪一击。我的好帮主，接下来是不是该你了？哈哈，江人，你还真是出乎我的预料。既然这样，那我就拼着重伤爆发的危险，
也要将你轰杀在此。方天霸的身上在快速形变，从里面刺出一根根狰狞倒刺，从他原本的身体直接钻出了一尊无比可怕的怪物。只不过在他的胸口却有一道无比可怕的刀痕，从左肩一直延伸到右尾，一股无比可怕的气息从方天霸的身上弥漫而出。你不是人！该死的东西！我本来已经隐藏多年，你为何非要逼我暴露？今天我哪怕伤势爆发，也要把你一口一口的吞下去。既然这样，那我今日就和帮主放手一战，看一看到底是帮主的力量更强，还是我的力量更强。修炼到这种地步，你将是第一个感受到我全部力量的人。两道人影飞快，每个人都将自身力量爆发到极致。烈焰神罡，将人仰仗着强大的肉身，硬生生扛下了方天霸的独自去。烽火斩，将人以手带刀，到处都是恐怖的刀光刀影，铺天盖地，向着方天霸笼罩而去。方天霸浑身上下血肉模糊，惨不忍睹，只剩下了喘息之力，再也没有了丝毫抵抗。我的好帮主，现在看来还是我更强一筹。四面八方所有的帮众都瑟瑟发抖，异常惊恐地看着这一切。不是人，都不是人，不仅将堂主，连自家帮主也不是人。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好，长江后浪推前浪，我败的不冤。他的手掌抬起，掌心出现一个黑色玉佩。江人，这个就给你了，他们会来的。神秘玉佩中忽然飞出一道诡异乌光，直接列在江人身上，在他的胸前直接出现一道小小纹络，如同黑色莲花纹身，诡异莫测。这是什么意思？你会知道的。方天霸当场踩得粉碎，气息断绝，死的不能再死。胸前的这个诡异纹身代表了什么？方天霸的话语又是什么意思？他胸前的伤势是谁造成的？人不犯我，我不犯人，不管是什么怪物，最好不要来惹我，若不然我把你挫骨扬灰，让你一滴不剩。江人魁梧巨大的身躯在快速缩小，很快恢复到正常人一般大小。现在帮主已死，我就是新帮主，谁赞成谁反对？众人早就恐惧无比，几乎没有任何犹豫。参见帮主。饶命啊，帮主，饶了我！小人给帮主请安，小人愿意辅导帮主。烈焰帮的至高心法在哪？拿给我。至高心法，我真不知道。烈焰神功只有帮主知道，历代由帮主保管，求求你了，饶了我吧！江人顿时脸色一沉，在方天霸的身躯前进行搜索，也没能到烈阳神功。该死，早知如此，应该仔细审问之后再抬死对方。你过来，你叫什么名字？属下向安。召集所有人，告诉他们烈焰帮帮主遭遇邪灵袭击，不慎惨死。现在烈焰帮帮主之位传到了我身上，让他们立刻过来拜见。是，属下这就安排。世人都说权力好，其实这权力是真的好，不坐在这个位子上，永远也想不到这个位置的乐趣。烈焰帮上上下下各路堂主、舵主、管事、执事全都到齐。参见帮主。都起来吧！人群中威远码头的管事杨旭一脸震撼。原本以为自己让江人当上堂主是抱上了一条大腿，可现在看来，这哪是大腿，这分明是一座山，自己靠上了一座山。除此之外，原本飞鹰堂的郭度天、杜峰等人也全部出现于此，个个眼神振奋，有些期待地看向江人。各位，咱们烈焰帮经此一事损失惨重，我准备对烈焰帮各个堂口进行重新划分，各位谁有意见的？各路高手瑟瑟发抖，一声不吭，谁敢有意见？既然这样，那我就自行分配了。他直接对自己的一些亲信进行提升，郭度天、杜峰等一群跟着他的人全都被提升到执事之位。原本的威远码头杨旭更是直接被他安排到了飞鹰堂担任堂主，其他的人也都一阵分配，矮子里面拔高个。各路堂口基本上已经划分完毕，各位回去后自行招收人手就行，务必使得咱们帮下的产业不要遭受影响。还有一件事，我最近静极思动，想要寻找一些邪灵或凶怪练手，所以我需要你们为我打听一些邪灵或凶怪的消息，越多越好。帮主，咱们烈焰帮辖地内确实有不少邪灵或凶怪出没，一直以来，这些地方都被原帮主方天霸列为禁地，严禁任何帮众靠近。是吗？都是些什么地方？这本册子专门记录过这些东西。江人打开册子一看，只见里面果然记录了最近数十年来烈焰帮遭遇或解决过的一类诡异事件。这些地方是你们一直都不曾解决的？是的，这些事件一开始出现的时候，我们也曾想过要彻底解决它们，但直到死亡了大量帮众之后，才不得不放弃。现在这么长时间过去，这些区域内的邪灵或凶怪有没有离去，属下就不知道了。向安，我这2日准备在帮内闭关，有什么事情你直接和郭度天等人商议就行了。帮主，属下还有一件事，不知当讲不当讲。说。
前段时间，原帮主方天霸，他联系上了一个除灵人势力，那个除灵人势力让方天霸3天后的下午前往乾元城外的落雨山庄见面。现在方天霸身死，不知道帮主是否要去落雨山庄？什么除灵人势力？他联系这个势力干什么？不久前，您得罪了灵童宫，方天霸担心引起灵童宫报复，故而想联系一些除灵人势力。这个势力被称为安阳谢家。原来如此，那就去见见吧，我也很想会会这些势力。是，帮主。时间不久，江人走入一间石室，开始闭关。先天至圣诀、毒龙心法、炎火罡气3门功法的奥义在不断的融合交缠，整个大脑好似精密的仪器在快速运转。石室内热浪汹涌，如同一个恐怖的大火炉在燃烧一样。整整3天，江人没有任何动静，又护法向安，再来回踱步，一脸着急。今天就是和安阳、谢家见面的日子，可他们的帮主却没有任何想要出关的可能。希望不会出事，菩萨保佑。又过去了2天，直到第5天下午，厚重的石室大门从里面缓缓打开，江人浑身热浪扑面，一身可怕的火热气息，像是一个可怕的火人一样。帮主，你水！江人声音沙哑恐怖，像是走火入魔。忽然，他闻到水珠的气息，身躯如同缩地成寸，瞬间消失。江人身躯火热，双手用力举起一个巨大的水缸，在向着嘴巴中疯狂地灌着清水。他身躯周围的热浪开始被迅速浇灭，大量的清水被蒸发，冒出大片大片的水蒸气。浑身恐怖的灼热顿时开始迅速寂灭消失，身上的气息浩浩荡荡，好一会才渐渐消停。先天火魔罡，无坚不摧，气往束缚，火毒罡气，火毒场域。火毒场域一旦催动，可以在身躯周围10米处形成一个可怕的场域，禁锢一切。更逆天的是，处在这种火毒场域内，江人的实力会瞬间提高到3倍左右，等于说他一旦施展火毒场域，可以立刻越阶战斗，击杀敌人。迅速赶来的右护法向安汗毛一竖，这种强烈的压迫感比4天前还要恐怖。帮主又突破了，这个变态果然不是人类。有事吗？帮主，安阳谢家那边。江人恍然大悟，不好意思，我这几日闭关正在关键时期，不知道过去了几天，现在还来得及吗？帮主，现在已经是第5天下午，前天下午就是你们约定要见面的时间，我们爽约了。此外，他的脸色忽然变换起来，紧张不安，眼神闪烁。说，属下2天前派了2位堂主过去，企图和他们协商，结果那2位堂主全都被杀。安阳谢家还送来了一封信，帮主您看看就知道了。江人现在体内充斥极阳之气，性格火爆，极易动怒。别说对方敢杀他的人，就算对方训斥他的人几句，也很容易点燃他的怒火。不知死活的东西，这个黑虎帮是什么来头？安阳谢家为什么要帮他们？黑虎帮是最近几年来突然兴起的强大势力，他的建帮历史不足10年，但却在短短10年内吞并大小帮派数十个，发展到可以足以和我们烈焰帮相抗衡的地步。而且他的帮派成员极多，据说有10万多人，各路高手云聚，极其可怕。一直有小道消息传言，安阳谢家在支持黑虎帮。这次我们爽约，估计就是安阳谢家有意寻找的借口，想要吞掉我们烈焰帮。是吗？那我倒要看看这个安阳谢家到底有多强了。告诉所有弟兄，后天一早全部汇聚总部，我倒要看看安阳谢家怎么在我眼皮底下杀人。区区一个凡人帮派而已，为何非要动用家族的力量？你自己难道解决不了吗？就来了你一个，难道我自己还不够吗？希望能够。我这几日处在关键时期，不能轻易出手，烈焰帮交给你了。放心，我今晚就可以扫平他们。抱歉，我忘了他们还对你有用，那就擒贼先擒王吧。今晚我杀死他们的帮主，烈焰帮应该就可以彻底收服了吧？你要小心，他虽然只是一个凡人，但却是神力境巅峰的凡人，能够抗衡强级邪灵。你不要阴沟里翻船。神力境巅峰，我在几日前便已经突破到了灭级，且顺利融合了一只邪灵在体内，你说会有意外吗？安阳谢家与其他除灵人家族不同，除了修炼自身血脉外，他们还会选择融合邪灵，与邪灵共生，从而快速提升实力。黑狗的脖颈上瞬间多出一条黑色绳子，将它直接吊在树枝上，最终还是被缠断脖子，一命呜呼。一根黑色绳子从门缝缓缓探入，瞬间缠住他的脖颈，猛然一勒，滚出来！江人一把揪起飞绳，猛然一拽，滑不留手，第一次居然没能拽出，反而让他感觉到掌心冰凉。紧跟着江人体内的极阳之气便瞬间爆发。邪灵，还是说只是邪灵操控的诡异之物？只见面板之上，各类功法依然是不可修改字样。居然有非人生物进入烈焰帮！小可爱，你居然敢来到我烈焰帮！我现在出来了，你在哪里？还不现身？小可爱，让我猜猜你在哪？他的目光炯炯有神，向着四面八方环扫去。忽然，一阵阵异响从前院传来，疑似是骨骼裂开的声音。
江人眼神一寒，瞬间消失。只见广场之内，负责巡逻的帮众此刻全都以一种极其诡异的姿态悬浮在半空之中，在他们的脖子上全都有着一根根诡异黑绳，早已死亡。不愧是烈焰帮的新任帮主，果然有两下子，这么快就摆脱了鬼绳的纠缠。你是除灵人？一声热浪呼啸，迅速扩散，整个广场内温度都在迅速提升。你这是武道？我还从未见过有人能将武道练到这种程度。整个广场内温度都在迅速提升。你这是武道？我还从未见过有人能将武道练到这种程度。那你现在见到了，想好怎么死了吗？哼，凭你一介凡人也能杀得了我？你一介凡人敢主动冲杀，我就让你知道和我的差距到底多大。他刚刚挥动出去的右臂，居然瞬间崩断，化为血雾。他又惊又骇，简直不敢置信，自己竟被一拳打碎手臂。这怎么可能？你们不会白死的，每死一个人，我会在这人身上割下一刀，为你们陪葬。江人如同魁梧巍峨的巨山，向着前方的白衫男子一步步走过去。说吧，你出自哪里？安阳谢家，还是什么其他除灵人势力？该死的东西！只见断裂的右肩再次钻出了一条邪灵。小看你了，练武能突破人体极限，我还从未遇到过。小子，你让我兴奋啊！手臂粗细的黑绳一下子从地底钻出，想要将他吊死在半空中，但江人如同一座大山，丝毫不动。飞绳如同蟒蛇一样，在他的身躯上快速缠绕起来。灵法燃血。只见一道血光在他的胸膛蔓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快速扩散。这一刻，他感觉到体内的鲜血似乎全都燃烧了起来。江人体内养生绝内功直接运转起来，一刹那沸腾燃烧的血液得到迅速遏制，恐怖的血光也在快速熄灭。就这么点力量，还真是让人失望呢。你究竟是什么怪物？我是人啊，你看不出来吗？人。白衫男子心脏抽搐了一下，他可一点都没看出来眼前之人哪点像是人类。今天晚上我陪你玩的已经够多了，一切都该结束了。你真以为你会是我的对手吗？我刚刚只是用了5分力啊！身上的气息在狂猛攀升。你才用了5分力，可我压根就没用力啊！火星迸溅，被震的手掌都在发麻。这怎么可能？小老鼠，该结束了。一刹那，方圆10米内像是突然间出现了一座巨大的圆环，笼罩四周。白衫男子力量全都遭遇影响，体内的邪灵发出尖锐大叫，似乎受到了莫大压制。这是什么秘术？弱小的家伙真是可怜啊！这具邪灵充其量算是强级巅峰的邪灵，和方天霸差不多，在江人面前简直屁都不算。现在该说说你的来历了吧？不要嘎我是安阳谢家的。安阳谢家，你们不是说要明天再动手吗？为何今晚就忍受不住？我担心夜长梦多，想尽快解决你们。是吗？那黑虎帮和你们什么关系？为什么要帮助黑虎帮？还有我烈焰帮的那2位堂主，是你杀的吧？不是我杀的，是谢玄杀的。他是黑虎帮帮主，是半人之躯，他是我们家族的长子，也是他让我对付你们的。你说什么？黑虎帮帮主是你们家族的长子？你们不是除灵人家族吗？怎么会在凡俗世界建立势力？一方面是谢玄的身体出了问题，需要用人气来运养；另一方面是因为大叶皇朝南部将会有玄级的圣器出世，我们需要整理所有势力，为我们打探。原来如此，那什么圣器在什么地方出世？我们现在也不确定圣器出世的地点，依然还在寻找之中，只知道最终将会在大叶皇朝南部和中原一带现世。黑虎帮总部在哪里？在四方城。四方城。翌日一大早，江人便进入到了藏武阁进行阅览。在夏安的消息没有查明确之前，他是不会轻易前往四方城的。所以趁着这几日，江人不妨多融合一些秘籍。这几日又护法相安，可谓忙到焦头烂额。但奈何烈焰帮的精锐在之前直接被江人干掉了70%以上，现在根本抽不出太多的高手，震慑宵小，唯一能用的高手就只有副帮主。护法又出事了，城东的13处主房和6处青楼被衙门给查封了。什么？衙门的人为何出手？据说是和城内的金刀门勾结在了一起。该死，金刀门又是他们！往日里依附于我烈焰帮的2流小势力，他们也敢反扑。既然这样，那本座就让你们尝尝面对怪物的恐惧。报，右护法四方城的消息又着落了。好得很，重赏那几位去打探消息的兄弟。退，右护法。江人再次张开双目，2天功夫，他的金刚人魔躯再次融合了整7门横练功夫进去。现在他的这门功法再次发生了改变，变成了极道金刚躯。帮主，什么事？四方城有消息了。江人的双目中瞬间闪过一抹红光，杀气汹涌。说，
根据我们的探子查探，四方城确实是黑虎帮总部所在，黑虎帮所有高手都在那里。帮主似乎比几天前更为恐怖，这究竟是什么怪物啊？就算是凶怪，也不可能如此变态吧？好，黑虎帮敢做初一，就别怪我做15了。帮主，还有一事，最近几天，城内的一些小势力极不安分，暗中勾结官方，联合在一起，对我烈焰帮辖下各大产业进行蚕食。目前为止，我烈焰帮已经损失了16处赌房，18处青楼，连钱庄也被洗劫了1处。江人的眼睛一寒，似乎能直视人的灵魂。还有这事，为何不早说？都是哪些势力？属下是担心影响帮主修炼，故而一直不敢说。这些势力以金刀门为首，连衙门也已经被他们买通。我们的大部分产业都是衙门查封的。衙门？金刀门总部在哪？查出来。回帮主，金刀门就在城西。一直以来，金刀门只是一个依附于我烈焰帮的中小型势力。废物！既然只是一个小势力，就算我不出手，你们难道就解决不了？向安，你太让我失望了。向安惊恐无比，扑通一下跪倒在地。属下冤枉啊，帮主，属下的实力只是一般的敖血境，我烈焰帮所有神力境高手都被您杀绝了。不对，还有一人是副帮主，可副帮主装疯卖傻，根本不愿出手啊。副帮主为何不愿出手？不对，我当上帮主，他好像也没来参拜我吧？是的，副帮主此人装疯卖傻多年，谁都不愿得罪，一直以来都是中立自保。烈焰帮养他这么多年，他也不懂得为帮派分忧，传令从明天起撤走副帮主所有供奉，并追缴他这么多年来从帮内吃走的利益，一个子儿都不能少。他若敢反抗，就回来告诉我。是，帮主。巨大的楼阁之内，一眼看去，全都是出自乾元城的三教九流各方势力。众人以金刀门门主为首，旁边还有衙门的金印神捕穆天蓝。各位，现在有穆神捕撑腰，各位应该不用再顾虑了吧？烈焰帮盘踞多年，从我们这里压榨的利益多到不可数，这是天耀王他们使得他们被邪灵袭击，死亡了众多高手。以我们的实力蜂拥而上，一晚上应该就可以彻底灭掉烈焰帮。各路强者彼此对视，纷纷点头。我赞同李门主的说法。我也赞同。李门主，我听说烈焰帮内还有一位副帮主，实力极强，是他们烈焰帮排行第3的高手。若是他出手的话，副帮主交给我。有穆神捕出手，那我等就无忧了。烈焰帮今晚是注定要完了，居然选择了一个名不经传的小娃娃担任帮主，嘿嘿，就算他是什么千年难遇的武学奇才，也根本没用了，是吗？忽然，一道低沉可怕的声音响起，回荡在整个房间之内。谁？出去看看。2位江湖高手连忙打开房门，2个无比恐怖的大手便忽然砍出，一股无比恐怖的火热气息开始迅速席卷，向着整个房间内狂猛卷来。一股无比可怕的场域力量直接过了。一刹那，所有人都变得无法动弹分毫。灭击凶怪，都来齐了吧？来齐了也省得我一个个去找了。你是什么人？我们没得罪过阁下吧？你们刚刚不还在议论我？我是烈焰帮帮主啊！你们不是要覆灭烈焰帮，不是想要杀死我吗？所以我现在来了。对了，你们哪个是金刀门门主？人全都瞪大眼睛，更为惊恐。这是烈焰帮帮主，这分明是一头怪物啊！是他，我们是受他指使的，饶了我们！对，就是他，帮主饶命啊！我们都是受指使的。帮主饶了我们啊！该死的李恒江非要我们与烈焰帮作对，我们不是自愿的啊！不是误会，这是误会啊！弱小的家伙真可怜，你是衙门的，是你查封了我烈焰帮这么多财产。穆天蓝瑟瑟发抖，再也没有任何神捕该有的气度威严，胯下瞬间湿热一片。饶命！我只是奉命行事，我回去后去解除封锁。我给你们烈焰帮赔礼道歉，100万两，不，300万两，饶了我，求你饶了我啊！是。查了我这么多产业还想活着，哪有这么简单？此人更为恐惧，浑身抽搐，几乎魂飞魄散。将人发动五毒罡气瞬间，众人纷纷惨叫，整个繁华威严的建筑物也直接燃烧起滔天大火，到处都是毒气，烟气弥漫。可不要让我失望，让我看看所谓的谢家长子到底多强！胆狂徒敢夜闯黑虎帮，在黑虎帮总部杀人，混账东西，报上名来！让谢玄出来见我！放肆！哪来的狂徒，敢如此蛮横？杀了他！真是麻烦，我不和你们这群废物一般计较啊！为什么非要逼我嘎人？一瞬间的出手，让江人有些愈发控制不住心中杀心。谢玄，你在哪里？老子来找你了，你不是想嘎我吗？只见身后接连7道供奉快速降落而下。你们谁是谢玄？
混账东西，敢来这里打秋风！今日让你来了，走不了，拿下他！7道人影不约而同，瞬间冲出，他们一上来就展示出了自身的最强实力。灵法虚弱，灵法境，灵法七杀，灵法缠绕，光芒飞舞，四处纵扫。江人一动不动，任由这一道道光芒很快轰在他的身上，将他彻底攻击。你们打够了吗？打够了的话，就该我了。什么怪物？快退！小老鼠，你们谁是谢玄啊？我不是，不要杀我，我只是被他聘请的。你呢？你是不是谢玄啊？我知道谢玄在哪，我带你去。带路。是，往前走，最前方最深处的那处院落，他在密室，只有我带路，你能找到。就在他刚刚进入一处小院里，突然一道诡异红影闪过，伴随着一阵阵嘻嘻嘻的轻灵笑声。眼前的环境陡然大变，他居然忽然来到了一个诡异的麦场之中。稻田内是一个又一个诡异稻草人。咦，这是幻境，有意思，想不到还有意外收获。这是一具邪灵吧？手中的除灵人一脸苍白，被江人紧紧攥住，一句话也说不出来。爸，手中的除灵人一脸苍白，被江人紧紧攥住，一句话也说不出来。这些笑声竟是从他们口中发出来的。稻草人摇摇晃晃，居然从麦田中快速走了出来。嘻嘻嘻，你是来陪我们玩的吗？好寂寞啊，好寂寞啊！我们待在这里几百年了，终于来人了。嘻嘻嘻，和我们一起玩好吗？这些稻草人裂开大口，快速向着江人这里扑了过来。就这么点力量，还以为有多大趣味呢。话说这些稻草人也是邪灵吗？不是邪灵，难道也是什么法器？傀儡，算了，不陪你玩了，早点解决正事吧。嘻嘻嘻，说得好，奴家也在解决正事呢。在女子的右手之中，赫然存在着一条红色的长长细线，弥漫阴气。细线的这头，居然直接连接向江人的心脏区。想不到吧？处在我的天罗地网大阵之中，任凭你实力再强，最终也是会死路一条呢。你猜我轻轻一弹，会不会震碎你的心脏？哦，你和我之前杀死的一个女鬼很像呢，她也很喜欢在我面前这样鬼笑。是吗？手中红线瞬间收缩，一股恐怖阴气如同电光一样猛然袭向江人，企图将他的心脏拉出来。但这股阴气冲入进去，江人的身躯竟纹丝不动。怎么会没事？玩够了，玩够了，就去死吧！一层无比恐怖的火光瞬间从江人身上扩散出，一刹那扩散到方圆14公里，形成一个无比恐怖的激阳震炉场，整个幻境都是虚弱消失。连接向江人心口的那根红线更是瞬间被不足之力清洗，一路向着红裙女子那里冲击而去，急忙丢掉手中红线，连忙倒退。你还以为你能给我什么惊喜呢？原来也是一个小老鼠，死吧！红裙女子发出惨叫，直接化为一地灰烬。死了，看来只有我亲自出手了。地主辈，这点小事也办不好。转眼间，谢玄的身躯已经化为恐怖的3米多高，一身浓密黑毛，后背、膝盖、手肘全都出现了一根根狰狞倒刺，尤其他的一双目光猩红可怕，如同能摄人心魂。谢玄，烈焰帮主，有意思，你是邪灵。两人一言不合，直接杀平。这还是江人修为有成以来遇到的第一位真正的异种高手。谢玄的五指抓在他的脖颈，竟然连皮肤都没有刺破，像是抓在了神铁之上，难以撼动。想不到你居然隐藏得如此之深，你到底是谁？有这样的实力，为何会甘愿只做一个普通的帮派头目？谢玄，你看来比我想象中的要弱啊！就这么点实力，也敢寻我烈焰帮的晦气？这一刻，他的气息与实力似乎一下提升了1倍。火毒场域刹那扩散出，两人如同恐怖野兽再次战斗到一起，生生爆炸，气息恐怖。到后来，两人全都不再进行防御，拳拳到肉，全都是最终的。尽显野蛮与血腥。
到最后轰的一声巨响，两道人影再次狠狠倒飞了出去。谢玄的身躯如同破烂一样，狠狠砸在远处，两条手臂断裂，胸膛凹陷，一身血水，躺在地上狂喘粗气，彻底丧失战力。该结束了。你是谁？我江大王子，是的，我是灵童宫左护法。灵童宫左护法居然再次遇到了灵童宫的势力。探出手掌死死抓住长枪，企图抵抗，但终究还是徒劳，口中一阵阵痛苦嘶吼，很快化为一堆灰烬。安阳谢家的人与邪灵融合为一，要不是他的身躯出现了问题，我还真杀不死他呢。江帮主，这一次倒是感谢你了。他们与邪灵融合为一，不错，安阳谢家与邪灵共振，只不过谢玄想要走出一条更为独特的道路，他的身躯已经化为了邪灵之躯，但魂魄还是人的魂魄。本就身躯不稳，你的力量又充满阳气，这才要他伤势爆发，情况更为恶劣。若不然，你以为凭借你的力量能伤到他？他们居然与邪灵共生，真是诡异的修炼方式。那你呢？你也不是人吧？我当然不是，我们这种势力，纯粹的图灵人已经没有几个。江帮主，现在该算算咱们的事。你杀死我灵童宫这么多人，又杀死白虎、庞龙、赵一三位高手，这种滔天血仇，不知你想怎么死？你真的确定今日就是我死？黑火焚枪。江人粗大的手臂直接抓向长枪，却不成想长枪中的力量无比。江人整个左臂上鲜血淋漓，被一层诡异黑火覆盖，充满剧毒。养生诀内气疯狂涌向左臂，竟直接消耗了1/10的养生诀内气，才终于将黑火扑灭。却不成想这些乌光无比可怕，还未真正击在他的身上，就让他的皮肤、经脉发生爆炸，统统炸响，布满鲜血。火毒场域，火毒气网。他原本想要以火毒场域和火毒气网禁锢住对方身躯，却不成想这飞袍无比诡异，火毒场域和火毒气网中而对方在逃脱之时，手中长枪如电，再次在江人的身上快速捅出了7、8下，一时间，江人竟连接近对方的资格都没有。我这黑狮圣火初时，痛苦还算能承受，但越到后面越是疼痛，等到后来，这疼痛就像是植入灵魂，就算你是再强的男人，也得大声哭嚎，恨不得直接进。乱七八糟，比蚂蚁咬的还轻。诡异，我看你能运行到什么时候？将你的肉身焚灭，我要抽出你的魂魄，变成灵魂。突然将火毒场域和火毒气网全面收敛，收入到血肉深处，植入丹田内，3滴极阳之液正散发着滚滚阳气与火热。忽然，一滴极阳之液直接被他拧爆，炸开，化为一层恐怖的紫色雾气，快速蔓延向4肢百骸。一刹那，江人的身躯像是燃烧了起来，口中发出一阵阵可怕吼声。转眼间，江人化为了恐怖的5米多高，竟然从后背之处直接刺出了一根根狰狞倒刺，乌黑诡异，无似人类。正在急速扑来的飞袍脸色一变，忽然感觉到一股难以想象的可怕气息，陡然间呼啸而出，手中铁枪直接燃烧起来，快速旋转，如同形成一个黑色大风车，将自身身躯完全覆盖住，全方位抵挡防御。然而一切根本无用，在爆发的江人面前，任何防御竟直接显得微弱。看吧，我说了，你的攻击比蚂蚁咬的还轻，怎么样？飞袍拼了命的抵挡挣扎，但在江人的这一掌下，竟显得微不足道。你到底是什么怪物？为什么所有人都喜欢问这种问题？我是人，是人啊！你竟然是灭级巅峰的实力，灵童宫一定不会放过你的。没死。江人身躯再次变小，在身后悄无声息地向着那道无形气息追了过去。